李景业伸出手，整完，王太医有些惊悚地看着安王懒洋洋的脸。王爷得好生保重身体啊。此话一出，屏风后面的谢玉渊心里咯噔一下，王太医的口气又惊又惧，难道说李景业的身体情况除了张虚怀、苏长山以外，京中没有人知道吗？连皇上都不知道吗？你这么一说，我是要死了吗？王太医心一虚，差点跪倒在地上，老脸是赔笑也不是，赔罪也不是。王爷说笑了，王爷说笑了，王爷定能长命百岁，长命百岁。开方子吧，王太医，马上马上。他拿了纸笔，刷刷开了方子，交到青山手上。赶紧抓来了，给王爷煮上，一日3盏，一天都不能落下。说罢，朝李景业又行了个礼，躬身退了出去。屋子里只剩2个人，一个是并不怎么得宠的皇子，一个是被皇帝宠幸多年、权倾朝野的大臣。王爷，下官领皇上口谕，想查一下王爷遇刺一案，也好早日将那刺客捉拿归案，让王爷安心。周大人，本王正在赶路，还没弄清什么呢，就挨了一刀，这事实在是无话可说。你去问问神迹那2位统领吧。周启恒伺候皇帝几十年，哪里听不出来这话里的4两拨千斤？都是下官的不是，那我就去找程统领问问。不过下官还想多问句话，王爷您最近有得罪的人吗？那可多了去了。周大人，江南这一趟不就是得罪人的差事吗？3年前本王入江南也是遇到了刺客，若不是苏世子替本王挨了一刀，本王说不定早就去见阎王了。看来这江南和本王相冲啊，周大人，你说是不是？请王爷放心，下官一定帮你查个水落石出。老狐狸！王爷，下官告退，您好生休息。周大人慢走。周启恒低头行礼，正要抬头时，看到屏风后面露出一双绣花鞋。关门声传来，谢玉渊从屏风后面走出来。倘若从前，以他一个闺中女子的资质，他多半听不出这一问一答中的玄机。但经过韩先生那么一番指点后，他仿佛看到刀光剑影在空中飞来飞去。比起5年前周启恒对我的态度，已经算是好的了。别太在意别人，自己对自己好一些，比什么都重要。自己，在很多年前，他被死士们拼死救出一条命，在蒲类被灭族后，他的这条命就不属于自己了。忘了跟你说了，苏世子有一句话让我带给你。什么？他说把欠他的东西还清了，你再死不迟。有点好奇，你欠他了什么？小时候我常和他打架，他打不过我。有一次他急了，用了阴招，拿砖头夯我的脑袋，被我闪开了。我那时候庆子爷爷立刻捡起砖头去夯他，把他脑袋上夯出一个大洞。后来魏国公找到宫里，抱着皇帝的脚大哭一场，我就被人押着去给苏长山赔罪。然后呢？苏长山哭哭唧唧地说他要死了，我见他哭得上气不接下气，以为真的不行了，就放了句狠话：行，就算是我李景业欠他一条命。那时候你们多大？我4岁，他5岁。李景业声音淡淡，他当时记得很清楚，从魏国公府出来后，他又被罚在大殿外跪了整整1夜。午夜时分，父皇从大殿里出来，到底是蛮夷的后代，野心不改，难成大器。那时候他还不知道蛮夷是什么意思，但后来才明白，却是已经晚了。谢玉渊见他又发愣，第一次意识到王爷这个词和他这个出身山野的小丫头差距有多大。他5岁的时候就敢夯魏国公儿子的脑袋，他5岁的时候还在孙家那个狼窝里苦苦挣扎。我该回去了。你回不去了。什么叫回不去了？是二庆让我住到你隔壁的，那金子也是他给我的。你过来。干什么？站那里。
谢玉渊不解地走过去，李景业捂着伤口，慢慢挪到屏风后面。弯腰，抬头，看到什么了？他看到了一双男人的鞋子。李景业从屏风后面走出来。我这王爷做的挺风花雪月的呀，受了伤也不安分，还在房里藏着女人。谢玉渊，我们只能将错就错了。合着自己又从小和尚的身份变成了暖床丫头。谢玉渊被强行塞了这么一个沉甸甸的理由，一时间百感交集。替人看病是一回事，和病人同处一室又是一回事，要真被外人知道，自己这辈子也别想再嫁人了。那我今天晚上睡哪里？李景业指了指床。你睡哪里？李景业又指了指梨花木椅。谢玉渊笔直的肩膀顿时垮了下来，自己这个活生生的好人，好意思霸占着床，让一个伤病枯坐一宿吗？你先把衣服穿上，夜里的温度还是有些凉的。李景业突然轻轻笑了下，小丫头长大了，多了羞耻和可爱，不像从前那样横冲直撞，十足的乡下野丫头。你先睡，我还有些事情要做。谢玉渊见他面色凝重，似乎在思考什么国家大事，认命地往床上一躺。刚躺下，他才觉得不对，这帐里，这枕间，这薄被，没有一处不是他身上的龙涎香的味道，偏偏这味道还直往他鼻子里钻，叫得他心乱如麻，哪里还有半分睡意。谢玉渊翻了个身，从床上坐起来。睡不着啊？我认床。过来，写几个字给我笑笑。谢玉渊从未见过他脸上的神情这么温暖过，在他的记忆里，李景业素来是个冷淡冷情的人。不敢过来，是怕写得跟狗爬一样吗？谢玉渊二话不说走过去，拿起他手中的笔，在宣纸上一气呵成地写了个谢字。这字跟谁练过？没有老师，就是临帖瞎练。底子还不错，可惜手太生，落笔太僵。李景业也不再说话，伸出手握住了他的手腕，在纸上重新写下谢字。都说字如其人，你的字看似平和，锋芒却在，得把自己磨平了，磨圆了，甚至磨秃了才行。他从身后贴过来，身上的药味扑面而来，让人喘不过气，可手指却冰冷如旧。谢玉渊感觉生生被他劈成两半，一半在火上烤，一半在冰水里浸，一动都不敢动。一个字写完，他飞快地扔了笔，逃也似的爬上了床，暗暗舒了口气。李景业看了他一眼，在谢字后面又写了2个字：玉渊。另一间客房里，周启恒与王太医一个坐一个站。安王的伤怎么样？回大人，没有问题，确实是刀伤，很深。周大人，安王爷的伤没有问题，但内里问题很大，他的脉象极其阴寒，而且杂乱无章。这说明了什么？说明命不久矣。什么？他身上有毒，毒未出尽，日积月累的，已经入了4经8脉。周启恒只觉得太阳穴突突突的跳。当年北狄蒲类大战之前，皇帝在召不召回李景业的事情上犹豫了很久，最后出于大局为重考虑，还是放弃了召回，免得引起怀疑，功亏一篑。大战前夜，天朝细作潜进蒲类王庭，在水井里面下了毒，只怕李景业就在那时候误喝了水井里的水，才中的毒。不对呀，5年前安王归朝，瞧着身体一点问题也没有，生龙活虎的，难道说他是故意瞒着的？突然脑海中想到屏风后面那双绣花鞋，再想到安王这几年在京中的放荡不羁的做派，人家安王这些年不就是吃好喝好玩好吗？何曾透露出想上位的念头？哎呦喂，这一个个的功夫用错了地方啊！来人呐！大人有何吩咐？我们一行一方，你立刻赶回京，交给皇上。是。王大人，你先回房。夜深，发春野猫叫个不停。李景业慢慢走到床前，出手如电的点了谢玉渊几处穴道，门悄无声息的推开，
爷，周大人从营房里离开之后，与程潜单独聊了一盏茶的时间，后来又与王太医私聊。王太医回房不久，他的暗卫便离开了客栈。小姐在暗中跟了一路，发现是往京城方向去的。李景业看了他一眼，目光像两把凝着杀意的刀。爷，是不是被发现了？不是，是急着回去报讯了。报什么讯啊？报你家爷命不久的信。这一计成了。爷，下次别用自己做饵，青山下不了手。身体的饵，皇位上的人才肯吃。3年前，江南就换了一批官员，这些人当中一大部分是平王的，而换进来的人当中，一部分忠于皇帝，另一部分忠于福王。这次他奉旨入江南，皇帝的人不能动，能动的只有福王的人。谁最怕？福王最怕。谁最得意？平王最得意。于是他在半路自导自演了这样一出刺杀的戏。摆在皇帝面前的有3个可能性：福王做的，为的是不让李景业入江南；平王做的，为的是嫁祸给福王；李景业做的，为的是鹬蚌相争，渔翁得利。在查不出真相的时候，人人都会用排除法，最容易排除的是李景业，因为伤口做不做假，老道的太医一眼就能看出来。明日一早，我们按时启程。至于周大人留下来要如何查到些什么，不用再管。是，那3小姐怎么办？让她回京吧，不必跟着。那您的伤，你认为一个大家闺秀消失数日？放心吧，王太医会跟着。小的说的根本不是外伤。滚！谢玉渊是一脚踏空，突然惊醒的，睁开眼，发现书案后的男人在奋笔疾书。谢玉渊下床走了过去，去睡觉。胆子很肥呀。没错，就是很肥。你打算怎么样吧？还我，还有几个字就好。上床睡觉。李景业心里窝火，他有种错觉，这丫头千里迢迢赶来，好像是专门和自己过不去的。走到床边，身体一倒，便睡了下去。好好睡，黑白颠倒不是长寿的命。谢玉渊一扭头，床很大，上来。李景业，你饶了我吧，我还想嫁人呢。这和你嫁人有什么关系？我算了，和你也说不清。没关系，说不清楚，你可以写下来。哎呦喂，这一查还能不能过去了？李景业，你睡不睡？李景业将手枕在脑后。不睡了，明儿一早还要往南，路上再睡吧。什么？那我呢？你回京中。那你的伤呢？有王太医。我说的不是这个伤。我这身子一时半会儿好不了，也死不了，等回京中你再帮我治吧。李景业，人的生命只有一次，你不把身体当回事，身体自然也不会把你当回事。我不诓你，等江南的事情办妥，我一定把自己身体当回事。不问我江亭江风到哪里了吗？到哪里了？躺下，我告诉你。这家伙果然是不想让我嫁出去啊。上回在屋顶上就敢往我身边躺下来，现在倒不敢了。躺就躺，往里头去点，别挤着我。他们已经到了苏州府，下一站是扬州府，我的人一直跟着，很稳当。江亭这人果然是走南闯北，见识非常人能比。我现在倒有些后悔了。你后悔什么？后悔只要了他3年，我想长长久久的把他带在身边，替我做事。谢渊噌的一下坐起来，你想都别想，我不会同意的。我说说罢了，你别激动，答应你3年就是3年。谢渊松了口气，复又躺下去。对了，好好的，你送我只鹦鹉做什么？那畜生不会说话，敲着烦，给你炖汤喝。这小畜生这会儿又能说几句了？那就养着吧，给你解个闷。听他说话我才闷呢。哦，那还是炖了吧。我给他起了个名叫小混蛋，现在炖太早，养肥了再炖。随你，不过这名字听着像是在骂人呢。没错，骂的就是你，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非要谋划着什么造反。问过我这个救命恩人的意见了吗？
好不容易把你从鬼门关拉回来，就是为了让你糟蹋身体的。谢玉渊腹诽了几句，眼皮子耸拉了下来。李锦业见他没了动静，侧手看了一眼，就听到谢玉渊似梦似醒的意道：李锦业，活着比什么都重要。李锦业心头一悸，他没有想到在这片清野孤独的客栈中能听到这样一句戳心的话。谢玉渊一觉醒来，枕边的龙涎香已经淡了，他已经动身了。有敲门声，谢玉渊将银针握在手上，把门打开。二庆敏捷地闪进来：三小姐，王爷已经出发，周大人这会儿去了衙门，咱们这个时候动身往京里赶最好。王太医跟着去了吗？去了，小姐放心，王太医虽然不如张太医，但也是1顶1的好手。我洗漱下，马上来。再次坐回马车中，谢玉渊就像做了场梦似的，有种不真切感。只是这种不真切感很快被李锦业那乱成一团麻的脉象所替代。万事万物有因就有果，有系灵人就有解灵人，有下毒的就有解毒的。他不相信李锦业身上的毒就是个死结。回京后，他得沉下心来好好想想，搜集一些医书，看看能不能把这个结给解开。就在谢玉渊结了账走出客栈时，李公公匆匆走进御书房。皇上，周大人派人回来了。这么快？说是有急事。选。片刻后，暗卫跪地从怀里掏出一封信，李公公呈到御案前。皇帝拿出信，慢慢的脸色就沉了下来。上面的事情可是真的？回皇上，千真万确，王太医亲手诊的脉，绝对不会有错。来人呐，给朕选张旭怀。半盏茶后，张旭怀满头是汗的跑进来。给皇上请安。张旭怀，我问你，李景业的身体到底是怎么回事？皇上，臣也不知道安王的身体。他还能活几年？轰！一道天雷在张旭怀耳边炸起，脑子急速地转了一圈，顿时就明白了皇帝问这话的意思。回皇上的话，倘若安王好生保养着，还能活个5、6年；倘若做不过2、3年，为什么不早说？安王说，皇上日理万机，国事家事都在您一人的身上，不想再让您为他的身子上身。他还说，3人总有一死，早死晚死又有什么分别呢？为什么不早些回京？朕的太医院有的是能人。皇上，不是臣说大话，臣治不好的病，太医院能人再多，也别想治好。这些年，安王和臣流落在外，迟迟不回京，为的就是寻遍天下名医。若不是苏轼自找来，安王和臣也没打算再回来。张旭怀，安王说了，世上父母没有不爱子的，白发人送黑发人，他把皇上您伤了龙体。这记猛药下去，宝乾帝失魂落魄的跌坐在龙椅上，半天没有声响。夜色无边，李公公端上进士房递来的牌子，走到皇帝身边。皇上，时辰不早了，该歇了。都撤了吧，朕今儿个歇在御书房里。皇上，要不要轿子？不用了，朕就随处走走，透口气。就让老奴陪着皇上走走吧。宝乾帝侧手冷冷看了他一眼，又看了看半空中挂着的一轮圆月。朕对不住他呀。皇上，安王瞒着不说，也是一份孝心啊。他是有孝心了，可别人呢？朕还没死，一个个在朕的眼皮子底下，朕当真老糊涂了吗？也不知道走了多久，前头竟然无路了。这里是哪里？好好的，为什么要把路封起来？皇上，这里从前是永和宫，是高贵妃住的地方，后来贵妃薨了，您就命小的把路封起来了。高贵妃，皇上回吧。偏偏宝乾帝脚下就像生了根似的。我记得他的圣物刚送过来的时候，就说在这里。
高公公小心翼翼地看了皇帝一眼，没敢吱声。一个高贵妃，一个仆类公主，都不是他这个奴才能妄议的。这两人都是插在皇上心头的刺。朕为什么要把他们安置在一个宫里？皇上说，高贵妃的性子稳重老成，公主的性格跳脱活泼，正好可以互补。互补？宝乾帝冷哼一声，扭头就走。高家朝没的财产还在内务府吧？李公公吓得魂都没了，3年了，怎么又提到那笔财产了？就在李公公吓得没魂的时候，谢三爷的魂也在空中游荡了一会儿。阿渊去了岩谷寺，是假的，他被他师父派去了江南替安王看病。是今儿这酒太烈，他醉了吗？为什么总感觉晕晕乎乎的？苏长山看着这人魂游天际，忍不住抚额长叹，就这种德性的人，怎么还能中了探花，入翰林院？整个一书呆子。那样精明的谢玉渊，怎么就有这么一个傻不愣登的小叔呢？不过还傻得挺有趣。这事从我口入你耳，不可再让任何一个人知道。明白。我谁都不说，只是阿云他什么时候回来呀？10来天吧。苏世子，我问个不中听的问题，万一被人发现了，可怎么办呢？他的名声就毁了。这该死的，能不能不要问连他也答不上来的问题啊？这几天为着李景业和谢玉渊，自己一个好觉都没有睡过，两头都揪着心。谢玉维见他不语，默默地低下了头，心道：万一被别人发现了，这丫头名声毁了，那我就养她一辈子。世子爷，来，车到山前必有路，咱们喝一杯。酒一饮而尽。听说三爷吩咐是被扫地出门的，服气吗？自然是不服的。不过这几天我也想通了，其实都是命。苏长山目光顿时复杂起来，认命？哼，他可从来没有认过。这时谢玉维从口袋里抠出1两碎银子放在桌上。世子爷，不早了，我该回去了。今天口袋里就这么多银子，先赊账吧，回头等发了月银我再还上。苏长山眼珠子一瞪，世子爷好心的跟我来说阿云的消息，这酒可不能让世子爷请，我来。谢玉维说完，眼睛却像被抢走了糖的小孩，很留恋的往那银子上沾了好几眼。苏长山一把拿过银子，很利索的塞到了怀里。看来谢探花很缺银子呀。谢探花缺银子，谢家分家，儿媳妇儿还有几个月进门，唯独谢玉湖的婚事，真能愁死个人。高不成，低不就，故事愁白了头。不想就在这时，承恩公府的媒人上了门，替承恩公叶昌平最小的嫡子叶允求娶谢家二小姐。消息传来，谢府一片震惊。承恩公府是什么门第？京城仅有的2公之一，平王的母族。叶昌平贵为封疆大吏，手掌西北军政大权。倘若平王上位，那就是真正的皇亲国戚。这天大的喜事如何能落在既无身份又无长相的谢玉湖身上？天上不会无缘无故掉馅饼。这事儿若没有猫腻，那承恩公府的当家人一定是脑子被门夹了。叶允身上定有什么难言之隐。顾氏刚把媒人送走，立刻就派了孙平家的去四下打听。这一打听出2个版本，一个说勾搭后母，一个说勾搭胞姐。顾氏听罢，心里嚎了声：我的个亲娘哎，真他娘的乱啊！这样的人家，就算富贵顶了天了，怎么能把自己清凌凌的女儿嫁过去？夜间，顾氏和男人一商量，打定主意要把这门亲事给回了去。就在这时，老爷太太把夫妻2人叫到了跟前，说要商议2孙女的婚事。大房夫妻赶到福寿堂，顾氏一看谢老二也在，心里不知为何咯噔了几下。承恩公府的婚事，你们夫妻俩是怎么打算的？我和大爷商量过了，高门大户的咱们可高攀不起，不如找个小门小户的殷实人家嫁了。糊涂！
这门亲事我看着可行。二丫头是庶出，庶出的女儿嫁给嫡子，那是这丫头8辈子修来的福气啊。老爷说的对，人家是国公府，什么样的媳妇找不到？若不是老二和平王府的人有些牵扯，这亲事哪里轮得到咱们谢府？那可真是多谢二弟弟了。只是这么好的好事，二弟怎么也不为自己的2个女儿想想？哼，叶公子今年弱冠之龄，正好和二小姐相配。顾氏听着冠冕堂皇的理由，忙用眼睛瞪了瞪自家男人。大哥大嫂，今日朝上白的将军告老还乡的奏章已经批下来了。西北叶家独大，平王这些年在朝中的势力，你们也是知道的。这一门亲事如果退了，后果怎么样？大哥大嫂心里要有数。大少爷刚入官场，为官之道在于谋人。什么？听老二的意思，自己如果不答应这门亲事，儿子在官场上就混不下去了。不是我向着叶父说话，这门亲事做成了，别说是大侄子的前程，就是大女婿的前程也不在话下。余家军典前，平王那头通通路子，还要考什么进士呢？老大媳妇儿，你们这辈子的富贵就在眼前，别做糊涂事啊！太太，二弟呀，这可是姑娘家一辈子的事情，几十年呢，总得给她找个贴心的吧？什么贴心不贴心，还不如银子全是握在手上来的实在些。大哥大嫂，外头那些风言风语岂能相信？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大侄子的前程可比一个庶女重要的多了。顾氏没辙了，拿眼睛去看大爷。儿子虽然有些舍不得，但父亲母亲的话还是要听的。哎，玉壶啊玉壶，别怪母亲不为你说话，咱们女人呐，就是这个命。翌日媒人再来时，大房夫妻一口应下。等谢玉壶得到消息的时候，大婚的日子都已经定下来了。谢玉壶此刻才明白，自己本本分分的做了17年的好人，17年的孝女，最后都比不上大哥的前程来得重要。自己只是谢府富贵路上的一枚棋子，随时都可以用来牺牲。他把自己关在房里，嚎啕大哭一场。这头谢玉壶在哭，那头薛姨娘想死。大奶奶，请大奶奶看在奴婢侍候您这么些年的份上，救救二小姐吧。薛姨娘，这门亲事是老爷太太定下的，又是国公府亲自请的媒人，你让我怎么救？大奶奶，您答应过奴婢，一定会给二小姐找个好人家的。哎，此一时彼一时啊，京城的水深，这婚事要是推了去，谢家在这京城还有立足之地吗？奴婢就不信这亲事说不成，国公府还要打打杀杀不成？薛姨娘慢慢的站起来，我就是怕坏了府里爷们的好事嘛。可大奶奶，那也是你的女儿，我有什么法子？偌大的谢府，我能做得了主吗？还不都是爷们说了算？你有本事冲我吼，怎么没本事冲你的男人吼？薛姨娘幽怨地看了顾氏一眼，嗷的一声，一头撞到了墙上。来人啊！救命啊！快叫郎中来，快！老实人薛姨娘撞墙自尽的消息，不到半盏茶的时间就人尽皆知了。好在郎中来得快。姨娘，你真傻呀！什么傻不傻，总要为你争一争。姨娘能做的也只有这些。人生10年，不过是大梦一场。娘，这梦该醒了。薛姨娘听到这一声娘，泪如雨下。娘，这门亲事我决定了，嫁玉壶。娘，从前你护着我，以后换成我护你。你别怕，从今天往后，没有人敢欺负你。只要女儿在谢家一日，你就一日能抬头挺胸做人，连大奶奶的脸色都不必看。然而谢玉壶到底是顾氏养了10多年的，心下总有愧疚，夜里常常惊梦。孙平家的见主母心惊，忙出主意让他去岩谷寺烧烧香住几天。顾氏一听，对呀，正好去佛祖跟前忏悔忏悔，说自己是迫不得已，
然后和高氏一道回府。主意打定，就和老爷太太告了假，找了个阴凉的日子，带着庶女往岩谷寺去。这边谢府的马车刚出北城门，那边陈府的马车驶出陈家。阿九，你确定现在三小姐就在岩谷寺？没错，已经去了有10来天的样子了。阿九，你说本少爷要是把叶允的为人告诉他，他会不会感激我一下？阿九无声地翻了个白眼，心道：三小姐肯定会说你多管闲事的。啊，对了，少爷，阿九还帮你打听到一件事。说，现在不是分家了吗？三小姐什么都没捞到，将来连嫁妆都没有。少爷，您可悠着点。夫人已经把话说死了，怎么着不会让谢家三小姐进门的。少爷非要一意孤行，那最后的结果就是……阿九不敢往下深想，撇撇小嘴，一抽缰绳，把马车架得飞了起来。马车驶到岩谷寺门口，陈清燕就跳了下来，一抬头看到谢府的马车就在眼跟前。啊，大奶奶安好啊，真是巧了，在这遇上。陈少爷也来上香啊？最近家母身子不适，我趁着休沐来给她祈个福。听说岩谷寺的香火最为灵验。故事看破不说破，真是个好孩子。大奶奶，既然遇上了，倒不如一起走吧，也好相互有个照应。这一下故事可犯了难。答应吧，阿渊那头会不会怪他？不答应吧，陈家少爷是儿子的同窗好友，自己会不会得罪了去？陈少爷，那就有劳了。顾氏一听这话，脸冷了下来。谢玉虎也不管他，自顾自往寺里走。陈家少爷对阿渊有情，又是独子，家里清清爽爽就这么几个人，若是能成，也是门好亲。自己的婚事已然这样了，和阿渊好一场，就盼着她嫁个知冷知热的男人。大奶奶，您请。半路找扫地的小沙弥打听了下，得知谢家二奶奶的住所。陈公子就不用陪着我们去了吧？从来没给二奶奶行过礼，既然来了，给二奶奶行个礼再走也是应该的。顾氏大为光火，只拿眼睛狠狠地瞪了谢玉虎一眼。谢玉虎只当没看见，自顾自地往前走，气得顾氏在心里大骂白眼狼。一行3人各怀心思地到寺里的客房，找到谢家租住的那一座。什么人？我们是谢府里的人，里头住的那个是我的弟妹，我是来见我们家弟妹的。二奶奶发话，不见外人。我是谢府的大奶奶，弟妹和我最最要好，她怎么可能不见我？2个门神看了她一眼，什么话也不说，就是堵着门不让进。你们把阿渊叫出来，他不会不见我的。不见。你们……陈清燕按下大吃一惊，不见他情有可原，但连谢家的人都不见，这似乎有些匪夷所思了吧？更让他心惊的是，这2个男子一看就是手上有功夫的人。放肆！你们是什么人？敢和大奶奶这样说话？让开！对，让开！2男子不动如山，陈清燕的拳头陡然握紧了。阿九见少爷准备硬闯，悄无声息地从背后掏出了大刀。2男子冷笑一声，哗哗2下也拔出了刀。住手！阿渊呐，这2个是什么人？为什么不让我们进来？这是岩谷寺的老和尚，为我们娘俩请的护卫。大伯母，你们怎么来了？哦，来看看你们呀，10来天没回家了，家里都响了。来人，小姐，带大奶奶和2小姐进去安置下来。是。谢玉湖经过谢玉渊身边的时候，轻轻扯了扯他的袖子。谢玉渊朝他点了点头，随即目光看向陈清燕。三小姐，我有急事找你。陈少爷，这里是女眷留宿之地，不方便请你进去，若不嫌弃，凉亭一坐吧。三小姐，请。谢玉渊在凉亭前站定。陈少爷，有什么急事？想和三小姐说一说叶允的事。叶允是谁？他是府上2小姐的未婚夫。我这几日和娘大门不出，二门不迈，光顾着吃斋念佛了，没留心外头的事。啊，那便是了。府上的2小姐已经和叶家的嫡次子结为亲事，婚礼定在来年的3月3。可是承恩公府的谢家……正是。这一下谢玉渊傻了眼，承恩公府大门大户，怎么会看中2姐这个庶女？
三小姐一定奇怪，这门亲事是怎么做成的？谢玉渊应了一声，点点头。我找三小姐正是为了此事。这叶允，她怎么了？她是个极为变态之人，不光与叶夫人有染，还与自己的姐姐有一腿。叶夫人和叶家二小姐为了她，长长的年酸之醋，京城没有姑娘敢嫁过去。什么？三小姐，女人的婚嫁是一辈子的大事，那府里十分不堪，二小姐嫁进去，绝对没有好果子吃。多谢陈少爷，我不要你的感谢，我告诉你，不是想博你的好感，只希望三小姐能够正眼瞧瞧我。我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公子哥，我会。陈少爷，我现在没有心情听你说话，我得先回去了。陈清燕看着他的眼神迷离而忧伤。岩谷寺香客众多，人多就会嘴杂，就算他再避世，也不应该对订婚的事情一无所知。那么也就是说，这些日子他根本不在岩谷寺，他去了哪里？做了些什么事？那两个守卫到底是谁派来的？谢玉渊回了厢房，开口第一句话便是：大伯母，为什么把二姐姐嫁成那样一个畜生？阿渊呐，这事儿是老爷太太做的主，我胳膊拧不过大腿，有什么办法？老爷太太眼睛都瞎吗？生生把谢家的姑娘往火坑里推，你们可知那叶允是个什么德行？这人不仅与嫡母有染，还和自家的姐姐，这样的人不是畜生是什么？大伯母，二姐姐就算不是你肚皮里生出来的，也叫你一声母亲，你怎么忍心把她嫁给这样的人？这话我就听不懂了。这门亲事是你老子在中间穿的线搭的桥，是他自己削尖了脑袋想往上爬，才把我们大房的女儿卖了去。你不找他算账，你倒来找我算账。大伯母，你摸着自己的良心说一句，你当真就没有一点私心吗？你凭什么来教训我？一点做小辈的规矩都没有。二丫头的婚事有你说话的份吗？我谢玉渊今天就把话撂这儿，你们哪个敢把我二姐嫁到叶府，我就要你们哪个的命，我说到做到。谢玉湖看着剑拔弩张的两人，眼泪刷刷刷的流。这一闹，故事斋也不吃了，佛也不念了，气冲冲的就走。谢玉湖含泪看了谢玉渊一眼，匆匆的跟了上去。哎，小姐的脾气发得太大了，我还嫌小呢。谢府这帮王八蛋，除了靠女人换取富贵，还能成什么事？你们收拾东西，准备回府，我去隔壁看看娘。小姐，府里还没有马车来接，咱们怎么回去？雇车。前几日就有人和我说过了，只是没来得及告诉你。娘，他们欺人太甚，谢府已经分家了，按理大房的事情咱们不好插手，特别是你还是个小辈，更没有你说话的份，那就眼睁睁的看着二姐嫁进去。阿渊呐，这才7月，到3月初3还有大半年的时间，慢慢想法子，任何事情一急就是自乱阵脚，也就失了分寸。谢玉渊像是被当头淋了一盆冰水，愣住了。自重生以来，他做任何事情素来不急不慢，为什么今天像换了个人似的？可是安王的伤不大好，他活不久了。活太久有什么意思？娘，你在说什么？没什么，罢了。岩谷寺也不是避世之所，咱们还是回去吧。娘，你是不是还在想着他，想和他一起去，是为了我才撑到现在的？哎，阿渊呐，说什么傻话？你是娘唯一的亲人。娘，你也是阿渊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娘，不要想那些不该想的念头，咱们的好日子还在后头呢。在后头。二奶奶，小姐，有小沙弥来报，了尘大师想见一见小姐。去吧，中元节那日他就在我面前提过你，说是想见一见。中元那日他替二舅舅他们超度了。高氏点点头，娘在这等你。谢玉渊跟在小沙弥身后进了了尘法师的禅院，屋里简单整洁，檀香扑鼻。丫头，不尝一下那茶的滋味吗？大师，我不懂茶，也品不出茶。空空和你这么大的时候，别说是茶，便是酒，也能品出几分禅气来。他悟性极高。让您失望了。非也，有人如茶，有人似水，
个人有个人的缘法。五行极高的人讳疾必伤，情深不寿。普通人柴米油盐，爱恨情仇，人之一生，草木一秋，终归是尘归尘，土归土啊。大师，我觉得命运是一个冷笑话。哦，为什么这么说？我看不到别人，只看我自己身上。父慈子孝是个笑话，夫妻恩爱是个笑话，兄友弟恭是个笑话，君臣同心更是个天大的笑话。都说佛能渡恶，可恶在人心中，在血中，在皮肉中，能渡吗？你倒是大胆。得罪了，大师。心中所想所感，何来得罪？三小姐颇有高氏祖辈的风采呀。阿渊比不上。有句话，三小姐且听听。您说。喝眼前的茶，忘身后的事。谢约猛地抬起头，目光死死地盯着面前的和尚。阿弥陀佛，解去吧。谢玉渊从佛堂里出来，心里一下子静了不少。办法总比困难多，不能急，稳着来，总能想出让二姐不嫁过去的理由。回到后宅，东西已经收拾装车。阿宝，这车从哪里雇来的？哪里是雇来的，是寺里的，说是送咱们回去。这老和尚还挺懂人情。车子驶离岩谷寺，刚入北城门，马车就被人拦了下来，竟然是谢三爷。只见他满头满脸的汗。三叔，你怎么了？你娘呢？三爷安好。谢三爷也顾不得什么规矩不规矩，爬上了马车。二嫂，阿元，我刚刚得到一个消息，皇上今天把内务府的总管叫了过去。内务府总管前脚刚离开，后脚皇上就下了一道旨意。这与我们有什么关系？这旨意是下给你们的。皇帝把高家存放在内务府的财产通通还给你们母女二人。什么？谢渊好似在胸中被塞了一把冰渣子，冷是他此刻最大的感受。前世高家的财产早在3年前归还给他们母女，也正是因为这笔钱，谢家对他们起了杀心。这一世他以为高家的财产无论如何都不会到他们手上，但万万没有想到，事情还是按着原来的轨迹往前行进，不过是推迟了时间而已。那么他和娘真的逃不出原定的命运吗？阿元，阿元，怎么了？你发什么愣啊？三叔和你说正事呢。旨意很快就会送到谢府，我打听过了，这是一笔很大的钱。匹夫无罪，怀璧有罪，你们在那府里可得小心小心再小心啊。谢渊抚着发痛的额头，对上三叔着急的眼神，心里很明白他在担忧什么。娘，高氏此刻早已泪眼朦胧，哽咽不能语。三叔，等旨意来了再说。半盏茶后，内侍太监王直大摇大摆地走进谢府。谢二爷得了讯，一边令人去岩谷寺请回高氏母女，一边匆匆忙忙穿上朝服迎了出去。刚走到正堂，就听下人来说，高氏母女的马车已经在正门口。谢二爷长松口气，忙摆出一张灿烂无比的笑容，向王公公行礼。这时谢老爷夫妇、大房夫妇闻讯赶来。我怎么听说谢家已经分家了？不敢欺瞒公公，确实已经分了家。既然分了，闲杂人等一律回避。皇上的旨意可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听的。谢府众人一听这话，脸都臊得没处摆了。来了来了，二奶奶、三小姐来了。王直一听正主来了，忙正了正脸色，摆出一记慈善的笑来。谢玉渊扶着娘，不紧不慢地走进正院，扶着娘跪下，自己也在他旁边跪着。谢二爷正要跪上前，你就不用跪了，皇上有令，这旨意下给高氏母女。屋外的谢府众人一听，神经再次绷紧起来。上一回还嫁妆的旨意可没说不让谢二爷不跪啊，如今连当家男人都不让跪，这回到底是什么事儿？奉天承运，皇帝有约，高氏孤女出身大族，乃贵妃之后，为人恭顺纯良，有德而知礼。
天道循环，皇恩浩荡，故将高氏一族存于内务府的财富尽数归还。什么？外头院子里听壁角的个个惊呆了。二奶奶，领旨跪谢皇恩吧。民妇跪谢天恩。谢玉渊也跟着拜了下去。王直满意的点点头，朝小太监看了一眼。小太监立刻双手奉上内务府早就备下的册子。王直翻开来，高声喝唱：京城高氏旧宅2座，北郊温泉庄子4个，良田15320亩，关兴街门面48间，凤冠金子68000两，银子493万两。轰轰轰！苍天哪，大地啊！这些滔天的财富都是高氏母女的吗？都说这高家又富又贵，却从来没有想到竟贵成这样，富成这样。顾氏赤红着眼睛看着小太监一样一样把房契、地契、银票交到高氏手上，眼里的羡慕如同黄河决堤，泛滥成灾。还不等他惊讶完，内务府的人挑着大箱子鱼贯而入。黄灿灿的金子，五颜六色的珠光刺瞎了在场每一个人的双目。王直看着大惊失色的谢府众人，目光一转，谢玉渊那张平静无波的脸猝不及防地映入眼中。这滔天的财富，哪个凡夫俗子见了不激动的泪流满面？偏偏这高氏母女一个比一个冷静。谢玉渊察觉到王公公的眼睛在他身上打转，随手就从娘的手里抽了张银票塞了过去。公公，玉渊愚笨，有一事想请教您。王直低头一看，见手里的银票整整是5000两。三小姐不敢当，你说这东西是皇上还给高家，还是还给娘和我的？回三小姐，你和二奶奶乃是高家唯一留在这世上的血脉，还给你们和还给高家有什么分别吗？那也就是说，这些东西都是我和娘的私产，和谢家没有半两银子的关系。这小贱人怎么敢问出这样的话来？三小姐，谕旨上白纸黑字写得很清楚，这是高家的私产，也是二奶奶和你的私产。既然是高家的私产，放在谢府不合适，麻烦公公直接送进高府的宅院里，不知可否？谢府众人惊得目瞪口呆，就算愚笨如谢大爷，此刻也清清楚楚地知道了一件事情，这高氏母女对谢府的恨比海深呐。三小姐，这册子上倒还有4个宅子，只是这些个宅子都是空落的，久未住人，连个看顾的人都没有。这些东西，王公公，我娘在京中还有一处陪嫁，当时没有记在嫁妆册子上，就在谢府的隔壁，劳您把东西送到内府里去。轰隆隆，像是一道天雷劈在了谢府每一个人的头上。我三叔就住在那府里，有他看着这些东西，娘和我很放心。说完，谢玉渊清楚地看到谢府众人的脸唰的一下变得惨白无比，他眉心轻轻舒展开来，不管宫里内卫是什么想法，眼前他就是想活活气死他们。茶馆2楼只有一桌客人，也不知道宫里那位到底抽了什么风，竟然还了高家的财产，这一下可把你徒弟推到了风口浪尖。人怕出名，猪怕壮啊！张虚怀脸上没有丁点的笑容。那天他明明在皇帝跟前滴的是李景业的眼药水，怎么好好的得力的人就成了高氏母女？张虚怀，别的我倒是不怕，就怕谢府那些龌龊小人，一个个钻进钱眼里，连死都不怕。谢府的人我倒不怕，做不过是些不入流的动作。那你怕什么？张虚怀冷笑一声，在桌上写了2个字：皇子。你是说？没错。这些财富一还，谢玉渊从一个默默无闻的闺中小姐，一下子变成了京城炙手可热的人。谁娶到了她，就等于把高家累世的财富娶了回去。这样一块肥大的饵，又来的可不只是公侯将相。这事不简单，我得赶紧通知李景业才行。通知他也好，这世上不仅有一招叫踩杀，还有一招叫做捧杀。好好的把那孩子捧这么高，我看是祸不是福啊。你是说，我且问你，
倘若那几个得了势的王爷得了这么一笔滔天财富，会如何呀？话落，苏长山噌的一下从椅子上站起来，嘴里发出一声轻哨。世子爷，去，赶紧把这个消息通知安王。是。苏长山等人离开，皱着眉头想了想，又唤来二庆。去看看谢家现在是个什么情况。是，小的立刻去打听。你说，要是那个丫头嫁给李景业，会怎么样？等到168台箱子抬出了谢府，所有人心里同时冒出一个念头：完了，看得着，吃不着。谢太太捧着痛到流血的胸口，回到了福寿堂，躺在榻上，脑子里来来回回浮出册子上的宝贝。故事回房，不行了，再不灌凉茶，他怕自己全身上下着起火来，脸红的。金面堂里的少姨娘听到丫鬟的回话后，惊得半天没有说出一个字来，眼神直愣愣的，也不知道在想什么。她真的不敢相信那小贱人的命会好成这样。姨娘，这下可好了，那小贱人肯定要猖狂到咱们头上作威作福了。要是早些不听父亲的，咱们也不至于，他这辈子都要压女儿一头了。无论如何，我是不会被这个小贱人压一头的。这辈子我就是死，碑上也得刻着嫡出2个字。少姨娘一惊心，贝齿狠狠地咬入唇里，你不死，我不休。陈府内宅，蒋氏听着下人的回话，生平第一次尝到了酸涩的味道。早在3年前，宫里就传出要把高氏财富还给高家人的流言，哪里知道这一拖竟然拖到了现在。这一场滔天的富贵泼下来，将他厌弃谢玉渊的心泼了个无影无踪。早知道如此，他为什么还要拘着儿子？现在得找个什么样的理由把从前的事情给掩过去，让儿子顺利的娶到谢玉渊呢？哎，来人，去把老爷叫过来。是，夫人。片刻后，陈海走进来。可是为了谢府的事啊。哎，真是千算万算，没算到有这一出。这也怪不得你，那谢家是什么门第啊？咱们陈家又是什么门第？你也是为这孩子好。不过啊，低头娶妻，抬头嫁女，咱们为这孩子少不得妥协一样。依我看，就顺了你儿子的心吧。老爷说到我心里去了，虽然门第上不相配，但那丫头好歹是高家的后人，血脉尊贵，看在儿子的面上，咱们也别计较那么多。来人。夫人。少爷这会儿人在哪里？回夫人，少爷刚刚回府。去把人请来。是。老爷，虽说要顺着儿子的心，但场面上的事情，咱们夫妻还得把把关。夫人说得对，先找个中人把媒说去了，完事儿啊，再慢慢的把六里行起来。浑然不知道已经被人惦记上了的谢玉渊，此刻眼神坚定的纹丝不动，让人一点也看不出来他方才的惊慌失措。阿远，这么多东西，咱们得派人看着吧。三叔放心，这些东西在内务府都有备份，没有人敢下手。那就好。就在这时，沈荣大步流星走过来。小姐，三爷，谢府的人在外头探头探脑看着呢。让他们看去，东西入库后不必派专人看顾，每日里派1人守着就行。是，小姐。沈毅呢？沈毅静寂无声地走出来。小姐，有何吩咐？江婷不在，那4个宅子就劳烦你去看看，要修整的修整，要添人的添人，都是高家的旧物，硬要好好看顾着。是，小姐。那些温泉、庄子和良田就按旧样，主人家回来了，就多给细户些好处，减轻租子。这些你先去看，等拿了章程再来和我商量。是。48间门面也不动，只留1间最大的给我。小姐，你打算用来做什么？用来开医馆，做药铺。这事儿回头我也拿出个章程给你，容我好好想一想。当务之急是再买些忠心的人来，一砖一瓦，一花一草，都需要人用心打理，否则就荒凉了。谢渊一边说，一边在心里飞快地整理着自己的思路。渐渐的，一个疯狂的计划浮出水面。高家戴罪之身，不管皇帝心里是何用意，
这些财富到了他手上，他就得用这些钱财为高家惨死的列祖列宗们祈福，把医馆和药铺开到九州的每一寸土地之上，让那些看不起病的老百姓都有病看，都有药吃。谢玉维见他有条不紊地安排下去，心里一阵恍惚，一扭头见先生韩百川抚着胡子，一副若有所思的样子。韩百川心里本能地浮现出一个怀疑，谢三小姐年纪小小，做事就如此老成，还能在身边笼络住像沈毅、沈荣这样的帮手，她一个闺中小姐是怎么做到的？韩先生，三小姐叫我呀。谢玉渊莞尔一笑，慢慢踱步向小径走过去。韩百川知道他有话要说，袖袍一拂跟上去。三小姐有什么话要问？我在严古寺礼佛的时候，听说安王在去江南的路上被刺了，这事儿韩先生怎么看？韩先生为什么这么看我？三小姐似乎对安王很感兴趣，上一回你就问起过他。不知道三叔有没有告诉你，我在孙家庄的时候就认识了安王。只怕不是这么简单吧。福之祸所系，祸之福所倚。安王于此和三小姐得滔天财富，其实是同一个道理。谢玉渊刚要说话，却见罗妈妈一脸焦急地跑过来。小姐，小姐，陈府的媒人来了，这和我有什么关系？来给小姐说清啊。与我？三小姐啊，这就是福祸相依呀。他们倒是好算计。罗妈妈，走，咱们去看看。谢玉维看着自家侄女的背影。先生，陈家这门亲事如何？闻府而来，你觉得图的是人还是财？谢玉维想着同僚陈清燕的为人，一下子就不吱声了。闻府而来的何止陈家？还有谁？谢玉渊走进谢府正堂里，谢二爷端坐上首，脸色阴晴不定，下手处坐着一位红衫的中年妇人。谢玉渊意味深长地看了谢二爷一眼，道了个福，大大方方坐下。你来做什么？这一位是陈府派来的吧？三小姐可真是冰雪聪明，我正是陈老爷和夫人派来的，话儿也和谢二爷说过了，行不行啊？就在二爷您一句话，陈家哥儿是个好的，家世人品先不说，就翰林院那个身份也知道将来是个成器的，再加上有个永安侯府帮衬着，三小姐若是肯嫁过去，这福可就有的享了。这门亲事我不同意，你回去告诉陈老爷和夫人，就说玉渊福薄命薄，担不起厚爱。这话一出，毫无准备的谢二爷惊得倒抽一口凉气，府里刚有旨意下来，乱糟糟的，就不招呼您了。周媒婆一听这话，看谢玉渊的眼神顿时变得不一样起来。这话里的深意，不就是在嘲讽陈府这会儿上门求亲，冲的是宫里的旨意吗？阿渊，不得无礼！这孩子被我宠坏了，你别介意。我膝下就这么一个嫡女，她的婚事来不得半点马虎，容我和她母亲商量一二，再给陈府回话。那老身就过几天再来唠叨，不必了，我娘不会同意的。疯子！婚姻大事，父母之命，媒妁之言，这里哪里有你插话的份？来人呐，送小姐回房。父亲大人，我的婚姻，你真的能做主吗？谢二爷，这话什么意思？前脚宫里下了旨意，后脚陈府就来求亲。父亲，你当真以为宫里会一无所知吗？你为官多年，不会如此天真吧？对呀，宫里不会平白无故归还高家旧物，这其中必定有什么深意。谢二爷正要说几句场面话圆一圆，忽然谢管家一脸惊慌地跑进来。二爷，大事不好了，平王府来人了。来的是什么人？媒人说是平王想拿三小姐为侧王妃。侧王妃三个字像是一记响雷，在谢玉渊耳边炸开了花。也不知道过了多久，等他再清醒过来的时候，正堂里竟是一个人也没有，只有罗妈妈半个脑袋探进来，
一脸揪心地看着他。谢玉渊长呼一口气，此刻他终于明白了韩先生的话，福祸相依。小姐，甄府的媒人灰溜溜地走了。小姐，平王府的媒人也走了，二爷亲自送走的。小姐，又有媒人上门了。前院的消息源源不断地传到青草堂，谢玉渊的眼神越来越冷。前世引来了一个陈清燕，这一世倒好，连堂堂平王都给引来了。陈清燕求娶他是为了高家的财富，那么平王呢？平王又是为了什么？若说是为了钱，平王一人之下万人之上，根本不缺钱，唯一可以解释的就是讨老皇帝喜欢。但老皇帝是真的放下了和高家的恩怨吗？如果是真放下，为什么不早一步，不晚一步，偏偏在李景业遇刺受伤后？这里头有什么深意吗？老皇帝想干什么？是嫌京城的水还不够浑吗？谢玉渊越想越心惊，索性往娘的房里去。娘，外头的事情你都听说了。阿渊，别怕，娘不点头，谁也别想把你娶走。谢玉渊把这话在心里转了几个回合，没有应。夜深，平王府书房里，国子监祭酒刘长庚抚着胡子。这谢三小姐正在风头浪尖上，王爷非要在这个时候把浪掀得再高几寸，形势有些冲动啊。先生，安王江南遇刺，江南从前是我的地盘，上一回他去，我所有献祭都尽失，这一回他又出事，你说父皇会如何想？皇上是一代明君，定会洞察是非，王爷没做过，自然做得正，站得直。再明的举，年纪大了一样老糊涂。王爷慎言，隔墙有耳啊！他这辈子最痛恨高家，却在这个时候放下饵，不就是想看看谁会上钩吃掉这个饵？不如我就如他所愿。我这么做还有一个用意，中宫陆皇后出身不高，母族势力更是一般，以他的见识，是不会平白无故的放弃这么好的一个机会的。毕竟高家的滔天财富能帮他儿子成就大事，这些年他一直压我一头，我出手了，他难道坐等不动吗？王爷的意思是，刺杀李景业这件事多半是父王做的。3年前他就用这一手将国子君，他们都以为我纳谢三小姐是为了财，殊不知我真正的用意是把福王拉下水。福王府，福王妃第3次派人去前院打听，才刚打听出王爷刚刚回府的消息，便带着人往前院走。远远就瞧见福王一行人走过来，福王妃没有按照礼法上前行礼，至始至终直勾勾地看着面前的夫君。福王皱着眉挥挥手，示意下人离开，两人一前一后往小花园里去。皇后把王爷请进宫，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也不是什么大事，他说这府里太冷清了，该添些人了。府里添人，这是好事，只是添什么人？母后心里有没有章程？母后心里倒没什么章程，只是提了一嘴，说是父皇挺看重谢家3小姐的。王爷同意了。母后既然开口了，儿子哪有不用的道理？你明天准备准备吧。王爷，不是我小气，我听说平王也派人说清楚了，咱们这个时候去争，合适不合适？我也这样劝母后了，可母后说一家有女百家求，又不是个正妃，一个侧妃而已，什么合适不合适的呀？话虽这样说，可平王那头，父皇那头，咱们可得多留个心眼儿。府里多个人是小事，可牵扯到谢家3小姐，这事儿就得多思量思量。母后是怕高家那笔钱落在平王手里，成了他上位的助力。我就不明白，好好的皇上为什么要把东西还回去？都在内务府放了10多年了。母后说这是偷着蹊跷，他也看不清楚，但无论如何都不能让大哥拿到手。那我明日就派媒人上门。别派媒人了，就派王府的掌吏官吧，显得尊重一些。福王妃一听这话，派长史官，那可是势在必得的意思呀。怡红院里灯火通明，苏长山脸色微沉。这事太大，赶紧派人通知穆之吧。他这样做到底是为了什么呢？我怎么越发看不明白这里头的意思了？
看得明白也好，看不明白也好，先送信。急什么呀？我一早就派人送了。千万不能让平王拿了谢玉渊。你说不拿就能不拿呀？那谢府一听是平王府来的人，只怕连个推辞都没有，一口应下。算了，我还是不太放心。来人呐！黑衣人破门而入。世子爷，再派个人去江南告诉安王，让他速速把那边的事情处理好，立刻赶回来。让他一定要快。单月月来凤满楼，这京城往后不太平。是，听说那丫头把陈府的亲事给拒了。也不知道她是怎么想的，我倒是宁愿她嫁给陈府。嫁给陈家和嫁给平王有什么不同呢？还不是一丘之貉。永安侯和平王一向走得近，陈海是永安侯的女婿，当初调任扬州做官，也是平王一手安排的。那要不我今天晚上去谢府走一趟，交代谢玉渊几句？交代个屁呀！这丫头心气高得很，别说做侧妃，就是平王的正妃，恐怕也不会心动。那咱们就这么静观其变，先看着，等李景业这小子的回话。这几日我都安排在宫里值夜，里头有什么风吹草动，还能及时的知道。老皇帝突然来这么一招，绝逼不是什么心血来潮。翌日一早，福王府的长史官就坐在谢府的堂屋里。谢玉渊刚刚起身，听到这个消息后，心里飞快地盘算着。不用猜，福王的长史官到谢府多半也是为了提亲而来。前头平王，后脚福王，看来这福王是有向平王挑衅的意思。再往深里想一想，这两人哪里是图他的人，而是图他背后高讲那滔天的财富。罗妈妈这会儿心里也是七上八下的。谢玉渊沉默着走到了院外，罗妈妈的担心她心里都清楚的知道，做妾不做妾并不在她思虑的范围。她有着更深一层的担心，自己这块香喷喷的肉骨头会不会是老皇帝抛下的饵？如果是，那饵起什么作用？用来诱的是谁？仅仅是平王或者福王吗？小姐，二小姐来了。谢玉渊无奈地冲她笑了一下，亏你还笑得出来，都快火烧眉毛了。二姐，找我做什么？哎，前头我还在羡慕你，一下子得了这么多好东西，现在也应该羡慕。到底是王府的侧妃，那可是有品阶的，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当的。阿渊，你，二姐，天塌不下来，就算塌下来，也有个高的人顶着，更何况事情还没个准，咱们先不急。能不急吗？媒人都上门了，左右就是挑一家的事情。二姐，这一家可是那么好挑的，挑平王府得罪福王和中宫，挑福王得罪的是平王。二姐，这会儿焦头烂额的人不是咱们，是我那个亲爹。你当真心里一点都不急吗？急有用吗？谢玉渊余光扫了天空一眼，急是没用的。高家的财富已归还，别说是婚嫁了，就是生死都捏在皇帝的手里。他要你嫁香的，你就得嫁香的；他要你嫁臭的，你就只能嫁臭的。现在他唯一能做的就是等。谢玉渊能等，谢二爷不能等。两个王爷都是跺跺脚就能把他踩死的人，他怎么敢让他们等？更要命的是，选哪一个呢？谢二爷送走了福王府的长史官，急得就像热锅上的蚂蚁团团转。在他的心里，高氏母女从来都是棋子，有用就用，没用就扔。哪曾想如今盘面上的棋子带着杀机，弄不好是要抄家灭族的。谢二爷脑子里盘算一阵后，立刻往福寿堂去。福寿堂里，谢老爷谢太太早就得了讯，这高氏母女就是个祸害精，瞧瞧有哪天让人省心过？哎呦呦，把人都招来了，这可怎么得了？我这心口七上八下的，都快急死了。母亲，再急也得想个章程出来呀，这两府都是咱们得罪不起的。实在不行，就答应陈府算了。
答应了陈府，不就把平王府、福王府都给得罪了吗？对，咱们谢府啊，更没有活路。那丫头不是有娘吗？让她拿主意啊。对呀，让高氏拿主意，万一以后有什么事，也能把她拉出去顶缸。母亲说的对，那丫头只听她娘的话，这么大的事情还是让她做主吧，左右我都听她的。快去，别耽误了。谢老爷看着儿子的背影，不管嫁给谁，三丫头的衣食住行都要往上抬一抬，月营也要涨，房里再多派些丫头服侍。谢二爷走进青草堂内宅的时候，四目正好与高氏相对，心里一下子堵得不行。谢二爷早在数月前，心里就被这个女人勾得痒痒的。高氏见谢一达一双眼睛竟在他身上瞄来瞄去，你来做什么？来和你商量一下阿渊的婚事，这几日上门提亲的人很多，你挑挑看，有看得中的只管与我说。阿渊的婚事，我只有一个要求，只做妻，不做妾。我倒也想她嫁个称心的人，只是天算不如人算。皇上归还了高家的东西，一下子把她抬了起来，如今平王府和福王府都来提亲，你就在这两家中选一家吧。高氏心里的恨几乎要从嗓子眼里呕出来，从前算计他，如今算计自个儿的女儿。我说了，我的女儿只做妻，不做妾。谢二爷被这话气了个倒样，王爷的妾可是什么人都能做的，多少世家的姑娘伸长了脖子都盼不到，他倒好，颠来倒去就这么一句，没有什么事，二爷请回吧，别污了我这清凌凌的青草院。你女儿的命我已经帮她码好了，就是做妾的命，你就安安心心的等着吧。谢一达，我一个妇道人家，胆子不算大，本事没多少，从前被你捏圆搓扁，我认了，但现在你敢拿我女儿的一生换谢府的前程，怎样？我不怕和谢府来个玉石俱焚。好一个玉石俱焚，那就来吧。说罢，他整个人扑了过去，一下子把高氏扑倒在榻上。你敢？你是我老婆，你看我敢不敢？高氏整个人被压制住，挣扎不得，他既不哭也不哀求，只紧闭双眼。谢一达，你今日要敢奸我，我明日一一头撞死在宫门口，我要你们谢家上上下下所有人死无全尸，株连九族，你信不信？谢一达眼底的情欲被这句话吓退得干干净净。我是开玩笑的，二奶奶怎么会当了真呢？滚！谢一达眼底的寒光一闪，拂袖而去。早晚有一天，我必要见得你脚天天不应，脚地地不灵，让你尝尝我的厉害。他前脚刚走出院子，后脚青芽和秋芬就冲了进来。二奶奶，这事儿不要声张，不要告诉阿渊，弄是谁都不能说。二奶奶，我和他是夫妻，闺房中的事情哪能让外人知道？你们去给我备水，身子脏了得洗一洗。青芽和秋芬对望一眼，总觉得二奶奶话里有话。谢玉渊送走二姐，回到青草堂，刚走进院子，只见一条人影从天而降。青天白日的，你怎么来了？三小姐，外头谣传平王府和福王府都在给小姐提亲，小的奉蒋爷的命来保护小姐，心里放心不下，所以才不管不顾的回来了。是真的？那可怎么办呢？别急，你先回去，晚上来接我过去。这事儿我会和三叔、韩先生好好商量，只是提亲没有那么快，你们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别让我操心。是，小姐，要不要给江爷他们送封信去？江婷他们。谢玉渊抿了下唇瓣，按他的性子，这信送不送都一样，远水解不了近渴，多一个人替他忧心而已。但江婷身边有个李景业，他如果知道了这事儿，会是怎样的反应？派人去通知吧，这事儿他们早晚会知道，顺便把高家的事一并说了。是，小姐。谢玉渊等沈荣离开，匆匆走进房里，却见罗妈妈脸色难看地走进来。唉，树欲静而风不止，自己的亲事牵动了青草堂上上下下的人。小姐，
刚刚恼怒去门房，正好看到陈家少爷身边的小厮送信来。您看看，他在这个时候还来凑什么热闹？小姐，妈妈说句你不爱听的话，与其嫁给这个王那个王做妾，不如就应下陈府这门亲事，日后嫁过去，堂堂正正一个当家奶奶，不比做妾来的强。谢玉渊没吱声，信很简单。谢议员，期盼一见。拿着信纸的手下意识的一紧，心里陷入了沉思。日落西山，翰林院的正门口，陈清燕健步跨出门槛，等在树荫下的阿九立刻迎上去。少爷，信送到了，小的亲手交给龙妈妈的。做得好。少爷，还有件事，老爷夫人让你立刻回去，说是有正事要商量。你派个人回个信，说今儿要迟些回去，约了同僚喝酒。哪个同僚？他。阿九扭头去看，远远的看到谢府三爷谢义达正一脚跨出门槛。少爷，老爷今儿个是顶着大太阳回的府，一回府就和夫人钻进房里说了大半天的话，事儿很急，你不回去。阿九话说到一半，眼角的余光瞥见自家少爷的脸色变了变，他立刻抬眼去瞧，只见从另一棵树下慢慢踱出一锦衣男子，正是新上任的武城兵马总使魏国公府的世子爷苏长山。苏长山与谢二爷耳语几句后，两人上了等在一旁的马车。少爷，叫什么叫？还不赶紧跟上去！少爷，老爷夫人还在家里等着呢，让他们等着。陈清燕一甩袖子，翻身上马，缰绳一勒，立刻追了上去。宽敞的马车里，谢玉维调整了一个更舒适的坐姿，不知道为何，每次与苏世子在一起，这种紧张便如影随形。这人有一双极为犀利的眼睛，悠悠地往你身上一瞧，似能瞧到人的内里。世子爷，咱们这是要去哪里啊？苏长山本来还想逗逗他，见他额头有薄汗渗出来，便歇了玩笑的心思。想劳你把谢三小姐约出来。约她？没错，可是为了平王和父王求情一事。为兄聪明啊。昨晚他和张虚怀商量半宿，最后还是决定要与谢三小姐见上一面，不管是福王还是平王，这两桩婚事万万成不得。想来想去，只有厚着脸皮来找谢玉维，只有他才能光明正大的把人请出来。一路快马加鞭，马车很快来到了谢府。谢玉维一路走到内宅，与谢二爷打了个照面。谢义达看着老三身上那一身官袍，三弟急匆匆的，这是要往哪里去啊？来找阿渊商量一些事情。高府的那些册子和东西实在太多，下人们理不过来。谢义达一听这话，心里更恨了。是呀，好好理理，免得被那些手脚不干净的下人给贪了过去。下人能贪几个？就怕那些人面兽心的东西，为了点银子，连人命都敢动。二哥，你说是不是？三弟说笑了。我还有事，二哥自便。便匆匆离去。谢二爷阴沉沉的目光不着痕迹地看着他的背影。先让你蹦跶几日，等腾出手后再收拾你也不迟。谢玉渊见三叔这个时候来请，眸中的坚冰须臾化成了水。所谓亲人，正如三叔这样，知道他面临人生重要的关口，一时片刻都等不了。小姐，去了那头，和三爷好好商量。罗妈妈一边帮小姐更衣，一边细细交代。她算是看出来了，这偌大的谢府谁都不能相信，只有三爷才是真心实意的对小姐好。妈妈放心，晚饭盯着娘多吃些，别让她为了我的事情精简了身体。哎，小姐先顾着自己吧。谢玉渊点点头，朝青儿递了个眼神，主仆二人搀扶着走出了青草堂。谢玉维见侄女出来，立刻在前边引路。三人走进角门口。苏世子在车上，他也想见你一面，怕也是听到了什么风声。不消片刻，三人已坐定在正堂里。三小姐，我这人不喜欢拐弯抹角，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等下，青儿，去把韩先生请来，让他也过来听听。是，小姐。苏长山面露疑色，这府里什么时候又多了一个韩先生？很快，一个满头白发的老者走进来。
这是我的恩师韩百川先生，这是魏国公世子苏长山。韩百川，苏长山心神微动。韩天玄是您什么人？你竟然知道韩天玄？太祖入主中原，定国后第一个拜访的人就是韩天玄。老先生饱读诗书，是前朝赫赫有名之人。太祖为了他深植三顾茅庐，终于感动了老先生，入朝为官，做了太子太傅。听小辈说起往事，韩百川不禁红了眼眶。他是我的祖父，死了很多年了，没想到竟然还有人记得。苏长山立刻起身，对着韩百川深深一拜。小时候听家父谈起过，很是敬仰。谢玉渊大吃一惊，韩先生的过往，从前三叔对他提过一嘴，也没当回事。如今看来，这韩先生还真是出身名门之后，只是现在不是刨根问底的时候。韩先生，苏世子有话，您听一听。世子爷，韩先生亲如我的家人，有话你直说吧。不论是平王府的亲事，还是福王府的亲事，三小姐万万不能答应。哦，为什么呢？毕竟这可是求都求不来的好事。一来，三小姐是心高气傲的人，给人做妾这样的事情你做不来；二来，这两人想拿三小姐进门，图的并非是你的人，而是高家留下的财富；三来，三小姐有没有想过，宫里这个时候归还高家的旧物，用意何在？用意何在呢？世子爷，苏长山他要知道了，也不会像无头苍蝇一样四处乱窜了。谢玉渊见他答不上来，目光征询似的看向韩百川。地形难测呀。这话把所有的话头都给堵住了。谢玉渊不由暗暗叹了口气，别的他猜不出来，但苏长山这一趟为什么来，他却从他的话语中猜出个七七八八。李景业要登顶大位，最大的对手一个是平王，一个是福王，这两人中只要有一个人纳了他，自己带去的高价嫁妆就等于给这两人如虎添翼。李景业是最不想看到这样的局面。那么苏长山这一趟是为着李景业来，难道说李景业已经知道了京中的消息了？好快的眼报！世子爷放心，我娘说了，她只允许我做妻，不许我做妾。平王府、福王府，我都不会嫁她。苏长山惊得眼珠子都快掉到地上，怎么这么快就应下了呢？他到底有没有想过，这两门亲事聚了去，他会落得什么样的下场？还有，他要用什么办法婉拒亲事？他来见谢玉渊的目的，就是想讨他一句话，只是这话讨到了，心里却是说不出什么滋味。阿渊啊，这样一来，你可就把平王府和福王府都给得罪去了，这可怎么办啊？总不能明抢吧？真要逼到那个份上，我大不了再捐一次嫁妆，也不是没捐过。这倒也是个法子。行了，都散了吧。苏世子，日头快毒的，就不留你在府里吃晚饭了。三小姐，府里需要我帮忙的，只管开口说话。多谢世子爷。嘿嘿干笑几声，冲着韩百川一抱拳。那就劳三爷送我出府。再说，你送送世子，我和韩先生再聊几句。世子爷，请。谢渊正要开口，见韩先生目光悠悠地落在他脸上。先生为何这样看我？三小姐刚刚对苏世子说的，怕是个假话吧？半真半假，不做妾是真。捐高家财产，我舍不得，不为钱，只为祖宗留下的东西，好歹是个念想。三小姐是不是想问，有没有更好的法子解决眼前的局势？先生猜得很对。没有。韩先生，话说得太直也不好，招人嫌。不直不行啊，现在已经火烧眉毛了，难道还要老朽说些没意义的假话吗？如果非要找出一个法子，也不是没有，就看三小姐愿不愿意做了。嫁进陈府。三小姐其实看得清清楚楚。谢玉渊听完这话，突然悲从中来，兜兜转转，还是与前世一样，没有逃脱宿命。
三小姐是个聪明人，不用我再多说，也知道这里头的利弊关系。这是既可保全谢府，又能保全三小姐自个儿的最好方法。谢府与我有何关系？谢府与三小姐无关，但府上的二奶奶、谢三爷都是你的至亲之人。以你的性子，连我这个将死的人都拉巴着，你舍得放着他们不管吗？谢玉渊眼睫微蹙，通通被他说中了。三小姐可知，我堂堂太傅的子孙，为什么会落到这个境地？谢玉渊摇摇头，伴君如伴虎啊！我祖父贵为帝师，还不是落了一个身首异处的下场吗？三小姐，远离这个王那个王，做个普普通通的人，命才能活得长久一些啊！谢玉渊不知道为什么，他觉得老先生这话里似乎还有话。而此刻，远在江南的李景业坐在行宫的书房里。王爷，京中急信。李景业展信扫了一眼，只一眼，眼里便起了寒光。张太医还有什么话带到？太医无话，但苏世子说，请王爷赶紧把江南的事情处理了回京，京中不太平。谢府那头有什么动静？小的离开的时候，谢府那头还没什么动静，但世子说那府里的人贪生怕死，不会撑太久。三小姐又是个贵重女子，她说的话起不了太大分量，请王爷早拿主意。下去吧，让我想想。是。李景业起身，一拳挥上墙壁，手中的信纸被人拿了过去。李景业转身，脸色已恢复了正常。面前的男人是杭州府知州马文山，这人饱读诗书，聪明过人，算计也精。从第一次入江南，他就坚定不移地站在了自己身边。于是他按下运作，把马文山安插到知州这个官位上，不显山不漏水，成了他的左膀右臂。王爷，这是好事啊，鬓榜相争，渔翁得利，咱们只需要在一旁看热闹就行了。谢三小姐与我有恩，我不忍心看她被人争来争去。马文山按下揣测主子的意思，既然有恩，王爷何不把她娶进府？娶子和纳子一字之别，却千差万别，这样一来，美人财富都有了，一举两得。放肆！李景业神色一凛，如果说这世上有一个人他最不想把他卷进来，这人就是谢玉渊。更何况嫁给他做什么？做寡妇吗？先不谈这个，江南的事情你有几分把握？回王爷7分。文山啊，你刚才说的话我都明白，我也知道你是为了我好才说这话，只是大丈夫立于当时，有所为有所不为。王爷，成大事者不拘小节，汉武大帝不也是靠着陈阿娇母女才成为一代明君？王爷把谢三小姐娶进门，连同高府的累世财富一并取进，有何不可？文山，我若娶她，必是真心实意的爱她，绝对不会掺杂这一些。真没有想到这安王还是个痴人。王爷，江婷、江枫父子求见。青山的声音在外头响起。文山，你先下去吧。是，王爷。江婷这会儿火急火燎，见到李景业，当下抱了抱拳。王爷，平王和父王都要拿我家小姐为妾，这可怎么办呢？李景业没接这个话茬，抬头望向窗外。江南的初秋依旧暑气逼人，只有入夜才有一丝丝的凉意。江婷蓦然察觉到自己失了言，沮丧地闭上了嘴。李景业独立窗户看了一会儿，这事我已经知道了，想来想去没有别的办法，如果说只能听天由命，怕伤了你们为他的一片心。江婷的心一沉到底，连安王都说听天由命，那小姐的婚事十有八九只能在这两王之间做出选择。他若肯也就罢了，他若不肯，我定会为他安排好一条后路。天地广阔，何处不能是家？你们说呢？江婷愣住了，听这话里的意思是，一旦小姐不肯，王爷就要安排她远走高飞。京城是个是非之地，远着些未必不是好事。我手书一封，问问他的意思，你们不用再跟着我，把余下的铺子交接好，他身边没有人，你们到时候跟他一起走，东走的掉马，
我虽然是够用的，但这件事情还能安排。我替我家小姐谢过王爷，不必谢我，他与我有救命之恩，无论如何我都会护着他。说罢，他低头书写，不一会儿就写完了2封信。来人呐！王爷，一封送往京城，亲手交给谢玉渊，另一封给敖孤立。是，王爷。江南这边的事情我会尽快处理，你们也早些上路。多谢王爷，小的这就上路。李景业嘴角勾起淡笑，目送2人离去。来人！爷，什么事？派人带口讯给苏世子，就说虽然马文山说两王相争我得利，但以我对谢玉渊的了解，他是个宁为玉碎不为瓦全之人。我虽然在书信里劝他远离京城，但我相信不到最后的时候，他不会做这步棋。皇帝抛出高家的东西，如果没有下饵，就是他对高家心中有愧；如果下了饵，他就是想看看这宫里宫外谁的野心挑挑。平王一向韬光养晦，按理来说不会轻易的吃下这个饵，他一反常态的把这个饵吃下，为的是拉福王下水。这几年福王背靠中宫，顺风顺水，有些轻敌了。他们的种种伎俩，其实老皇帝看在眼里，心知肚明。那老皇帝会帮谁？他谁也不会帮。为君之道讲究的是个平衡，哪一方势大都不是他愿意看到的。只有这2个人不伤大雅的斗一斗，互相牵制，他这个皇位才坐得安稳。王爷，京里传来消息，说皇上前些日子走到了永和宫。永和宫？李景业猛地转过身，低低地重复了一句。当年永和宫里发生些什么，半点都没有传到外头来，一直是个不解之谜。再加上皇上下过禁口令，又将永和宫所有婢女为高贵妃陪葬，很多东西连个轮廓都看不到，更何况内里。那么还有一种可能性。是什么？左手换右手。青山越发的糊涂起来，他就是绞尽脑汁的想，也想不明白什么叫左手换右手。皇帝生性奢华，这些年国库内囊空虚，有些地方官员的月银发放都成了问题，而高家的累世财富几乎可以抵大半个国库。按理说，东西放在内务府就是充了官，偏偏皇帝又是个极好面子之人，再加上顾念几分高贵妃的旧情，所以才想了这么一招出来。不论是哪个王爷拿了谢玉渊，这些东西依旧是皇室的，不过是左手换了右手。青山感觉自己的内衣已经被冷汗湿了一次又一次，一件事情2重算计，这天底下谁能算计得过老皇帝？你告诉苏长山，保护好谢玉渊，以他的意思为重。是。去吧。李景业在房里踱了2步，脚步有些虚浮，窗外的光影也变得影影绰绰起来，模糊得很。老天留给他的时间不多了，老皇帝算计之深，深不可测。自己现在做的这一切，不过是场豪华的赌博，他压下去的是身家性命，博求的是用千里江山做的一场祭奠。阿元啊，倘若我真是孙家庄那个了无牵挂的瞎子，真是个没心没肺的闲散王爷，这场角逐中，我会为你挺身而出。只是现在，我真的什么都不能做，你会原谅我吗？谢玉渊走出江府时，有些失魂落魄。傍晚的日影携着花影，渐渐游到了墙角。他朝着谢府那头看了一眼，不曾想看到了陈清燕。陈清燕四下一环顾，向谢玉渊招了招手，示意他过来。谢玉渊深吸口气，慢慢走过去，屈膝扶了扶。陈清燕，上回你救我，我还没有道谢。你也救过我一命，抵消了。你找我有事？确实有点事。直说吧。那我说了，你可别生气。你不直说，我才生气。谢玉渊，你嫁我一定护你。陈清燕见谢玉渊不说话，谢玉渊，你不相信我？谢玉渊几乎要愉悦地笑出声来。原来这世间的感情，谁先动了心，谁就落了下乘。从前的自己，一如现在的陈清燕。陈清燕，谢谢你的好意，我不会嫁给你的。为什么？
你若不嫁我，就得给那梁府做妾。你甘心做妾吗？你跑来对我说这样一通话，家里知道吗？陈青燕，你能在这个时候挺身而出，愿意为了我得罪两王府，我却不愿意你陷入这样两难的境地。嫁进陈府看着是周全了，妥当了，可你有没有深想过，将来你的前程，你陈府的前程又该摆在何处？谢玉安，为了你，我不怕。我怕，你现在不觉得，可总有一天，当你郁郁不得志，当你被小人踩踏，当从前那些不如你的人都轻而易举地走在你的前面时，你会怨对我的。我不想你怨对我，更不想你为了我放弃前程，我们谁也不欠谁的。陈青燕的目光沉了下来，这时她才忽然发现面前的谢玉渊根本不是心目中想象的柔弱女子，她的脊梁比谁都挺得直。陈青燕，一个人是不能靠另一个人来逃避现实的，倘若真的到了玉石俱焚的那一天，只怪我自己没强到那个份上。陈青燕从骨头缝里往外冒着压不下去的凉意，神魂却似乎已经烧着了。少爷，赶紧的吧，老爷和夫人都发火了。阿九心里火急火燎，偏偏自家少爷走个路像踩蚂蚁似的，慢死个人。堂屋里，陈海和蒋氏一左一右坐着，见儿子低头进来，夫妻俩对视一眼。我和你母亲商量了一下，和谢府的婚事就此打住，从今往后不要再提起。至于原因，我想你心里应该很清楚。陈青燕坐在树帐之外，看着双亲没有说话。蒋氏在一旁叹了口气，一脸的可惜。儿啊，咱们把那个谢玉渊忘了，将来娘再为你寻门顶顶好的亲事。我什么人都不要，只要谢玉渊。疯子！你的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为了一个女人要置陈家置你父母的死活不顾吗？儿啊，这事儿可万万不能冲动啊！一个平王，一个福王，咱们哪个都惹不起，只有远远躲着。母亲知道你心里有他，可是现在和从前不一样，咱们陈家庙小，容不下这尊大佛，你非要娶，就是把我们二老往绝路上逼呀！陈青燕听了这话，最后一丝娶谢玉渊的心思都歇了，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谢玉渊说得对，没有强到那个份上，就得处处受制于人，这就是现实。陈青燕烦躁的心一下子平静了下来，她慢慢地从椅子上站起来。父亲，母亲，请你们放心，儿子不会做傻事。这就对了，咱们再找好的，再找好的。母亲，儿子想先在官场上混出些名堂，再考虑婚事。说罢，他长长一揖，转身走进夜色里。他什么意思？陈海瞪了发妻一眼，脸上的表情很复杂。不管儿子这话是什么意思，他有种预感，这事儿在儿子心里划上了浓墨重彩的一笔。微风轻拂，金面堂里，谢玉梅听着竹叶响，心烦意乱。她真的做梦都没有想到，谢玉渊竟然会引来平王府和福王府的求亲。侧妃啊，将来如果命好，那就是贵妃、皇贵妃。倘若再生下个一男半女，倘若再有些手段，入主中宫也不是不可能的事情。这偌大的谢府啊，真正掌握生死的人是被所有人都看不起的高氏母女。她和姨娘这辈子都休想争得过，休想比得过。谢玉梅从来没有像现在这般清醒过，也从来没有像现在这般不甘过。梅儿，你怎么站在这里吹冷风？姨娘，对高氏母女，如果你做不到赶尽杀绝的话，那就只有一条路可走。哪条路？那就想办法让女儿做王府的侧妃。少姨娘的毛发当即根根炸起，一口气吸在腹中，她竟然不敢轻呼出去。娇姐，连陈少爷都亲自开口了，你为什么就不应下来呢？谢玉渊没办法向罗妈妈坦诚自己的心事，只沉默着任由她唠叨。
唉，现在可怎么办是好？小姐，小姐，太太身边的冬梅来了，给小姐送了几盆兰花。大奶奶也派人送了东西，是上好的冰丝绸。大少爷送的东西是一封端砚，还有新念堂也派人送了东西，是少姨娘亲手做的绣花鞋。通通都收下吧，帮我备份礼，一会儿我亲自给大伯母送过去。小姐，妈妈，这半天我想了想，自己的婚姻捏在别人的手里，但二姐的婚事也许可以捏在我的手里。顾氏根本没有料到谢玉渊会亲自带了回礼过来看他，一时受宠若惊，竟不知道说什么好。阿渊呐，快坐快坐，来人，上茶，上瓜果，上点心。大伯母别忙，大伯父和大哥呢？哦，在呢在呢。来人，去把大少爷和大爷叫来，就说阿渊来了，一家子骨肉要相亲相亲，顺便把二姐也叫来吧。哎呦，你瞧瞧我这记性，竟忘了你们姐妹俩是最要好的。快去把二小姐叫来。故事这么一张罗，大房所有人很快便到齐全了。大伯父，大伯母，这几天我们二房的事情你们都听说了吧？听说了听说了，恭喜呀阿渊，以后你就可是人上人了，可别忘了我们这些没出息的，尤其你大哥，他对你可是顶顶好的，自然是不会忘的。只是有件事我这心里总觉得不妥。什么事啊？你说出来，大伯母帮你参谋参谋。我若是嫁进平王府，做了平王的侧妃，二姐姐就不好再嫁到承恩公府了。这话一出，堂屋里所有人的脸色都变了，特别是谢玉湖，心里扑通扑通直跳。这是为什么？她嫁过去对你还是个助力。哼，她嫁过去不仅不是助力，反而是累赘。大伯母也知道那姓叶的底细，万一他通奸嫡母嫡姐的事情闹出来，你让我在平王那头如何做人？倘若我嫁到福王府，这种丑事闹出来，那就更没有脸做人了。左右是没脸做人，所以我打算明日就将这两王府的亲事一一都聚了去。话说到这个份上，大房众人如果再听不出个所以然来，那也就是大傻子了。大伯母，你说我这样做行吗？海渊呐，你这是在威胁大伯母吗？算是吧。谢云缓缓起身，大伯父，大伯母，不妨掂量掂量轻重。倘若还要把这门亲事做下去，那就别怪侄女把事情都推到你们头上。倘若大伯母愿意退亲，二姐的嫁妆不要大伯母一个子儿，我来出。阿元，谢玉虎一听这话，简直泣不成声，他自己都自身难保，还想尽办法为他争取。阿渊呐，这恩情姐姐要如何还呢？小姐，奴婢瞧着大奶奶恨不得把牙根都咬断了，大爷的脸色也青了，难看得很。难看就对了，我就要他们难看。小姐，他们真的会把二小姐的婚事退了吗？唉，这真不是你家小姐能算计的。听天由命吧。走吧，回房好好泡个澡，舒舒服服的睡上一觉。这一天太长了，也太累了。皇宫4更的梆子刚刚敲过，皇上驾到！令妃忙领着一众婢女迎了上去。宝前帝入了室内，挥挥手示意宫女们都下去。皇上瞧着脸色不大好，可是有什么烦心事？朕刚把高家的东西还回去，外头就有人兴风作浪起来，大梁朕老糊涂了，不知道他们一个个的想法吗？皇上原是为了这事儿恼。臣妾听说那谢家小姐本就长得花容月貌的，一家有女百家求，也不光是高家的东西起了作用。是吗？我看未必吧。皇上说未必，那就未必。哼！宝前帝冷哼一声，令妃嘴角露出一丝只有自己能察觉的微笑。皇上，与其在这里生闷气，倒不如想想该如何收场。他们做下的恶，倒要朕给他们擦屁股。
臣妾哪是让皇上为他们几个小兔崽子擦屁股，只是这谢三小姐怪可怜的，好好的竟招惹了这么多是非，换了我呀，吓都吓死了。依臣妾说呀，这事儿还是得怪皇上您，好好的玩什么东西呀？瞧瞧，您让谢家三小姐选哪一个好？选了平王，得罪了福王；选了福王，又得罪了平王，合着都是左右为难。依你说，这局要怎么收场？简单呐，把两位王爷摆在谢三小姐面前，让她自个儿挑，这样既不委屈了三小姐，也顾全了两位王爷的兄弟情。这主意好。等改明儿事成了，臣妾定要把谢三小姐请进宫来，好好瞧瞧是什么样的妙人，竟然惹得平王、福王都动了心。宫里这么多人，还是你善解人意，体贴入微，朕心也能安慰了。皇上，室中香氛纯白，烛影摇红，止于红罗袖帐，春意深深。许久，枕边的男人鼾声轻起，令妃慢慢睁开眼睛，唇齿间玩味地勾起一抹笑。国库这2年越发的空虚，连宫里嫔妃过寿都比从前减省了许多。高奖那份东西，皇帝早就有了动的心思，却又怕背上骂名，这才绕了这么大的一个弯子。无论谢玉渊进哪个王府做侧妃，皇帝都乐成所见，他要做的不过是瞌睡递枕头而已。最重要的是，皇上对高贵妃似乎……谢玉渊觉得自己做了一个很长的梦，好像是从孙家庄开始，他在田埂上不停地跑啊跑啊，肚子饿得咕咕叫，往村东头的家里跑去。推开虚掩的房门，就看到一棵巨大的槐树，槐树下，爹直挺挺地躺着，娘站板凳上，脖子正往绳子里套。娘！他吓得猛地一睁眼，原来是梦。等冷汗都退尽后，谢玉渊才掀了被子下床，拿起医书。这时阿宝进来，小姐，可是要喝茶？不用，我看会儿医书就睡，你别管我，快睡吧。谢玉渊目光落在医书上，上头的每个字都认识，但连起来却不知道什么意思。老人说梦到死人是好兆头，可这梦太过惊悚，会是好兆头吗？翌日，下人来报大房夫妻备了整整1车礼往承恩公府去了。谢玉渊心中一动，心想莫非真被他说动了去退亲。他忙给罗妈妈递了个眼色，让她暗中留意着大房的动静。傍晚时分，大房夫妻俩灰头土脸的回了府，那1车节礼也原封不动的带了回来。顾氏回府换了件衣服，就匆匆往青草堂来。原来他今天带着礼就是去探承恩公府的口风，哪知道刚刚提出要退婚时，承恩公府的当家夫人便发作了。夫妻俩一没人家本事大，二没人家地位高，三又贪生怕死，就这么灰溜溜的回来了。哀怨呐，这可真不能怪大伯母啊，实在是人家承恩公府位高权重，咱们惹不起。谢玉渊没有料到承恩公府竟然对这门亲事势在必得，一时间也没有了办法，咬牙安慰了几句后，把顾氏劝走。想来想去，还是得和二姐说一声，于是又命罗妈妈把二姐叫来。谢玉湖听到婚事没退成，泪直在眼眶里打转。二姐别急，总是还有法子的，容我再想想。这事你也不必多想了，命该如此。前世二姐的婚事也是个老大难，以至于自己都成了吊死鬼，婚事还迟迟没有下落。就在这对姐妹俩相对无言时，那头魏国公府的管家亲自登了门。谢玉渊得到消息，往前厅去。魏国公府的管家朝谢玉渊抱了抱拳，恭敬地把帖子递了过去。谢玉渊一看，竟然是魏国公40大寿的宴请帖。三小姐，今日一早，我家国公爷就被请进宫中，听说到时候平王、福王都会来给国公爷拜寿，您见见也好。谢玉渊浑身刺骨发寒，久久不能言语。
感情这场寿宴是宫里安排的，目的是让自己在2个王爷当中挑一个。换句话说，这个侧妃他做定了。小姐，国公爷也是没法子的事儿。倘若我不去呢？倘若小姐不来，只怕我家国公爷又得被叫进宫去了。谢玉渊心中大动，表面上的镇定几乎要维持不住。有那么一瞬间，他怀疑宫里的那一位是不是有千手千眼，否则又怎么会把事情交给魏国公府？他的确可以不顾及国公府，但是却不得不顾及苏长山，那一位可是他的亲爹呀。多谢您提醒，请转告国公爷，我会准时赴约的。三小姐若觉得孤单，可把府上未出阁的小姐都叫上，到时候大家一起热闹热闹。谢玉渊微微颔首，朝罗妈妈看了一眼。罗妈妈立刻拿起早就预备下的银子，塞到了管家手里，并亲自送了出去。老管家见谢玉渊这样周到，到底是皇家看中的人啊，就是和普通大族小姐不一样。小姐，这可怎么办？皇上这时非要小姐做儿媳妇了。谢玉渊这会儿心情烦闷不过，他原本以为自己婉拒了，就什么事情都没有，却万万没有想到，这不是那侧妃，这是衣上梁山。妈妈，走吧，回去和娘商量一下。对，商量一下，总有法子的。谢玉渊一回到青草堂，就往高氏房里去，把魏国公府的帖子递给高氏看。高氏看罢，仿佛闪电劈过脑海，为什么一定要阿渊做妾？娘，我原本以为只要我不应下，这亲事就成不了，没想到宫里竟然来了这么一手。谢玉渊不由得想到高家惨死的那些亲人，感觉天底下很多事情都似曾相识，桩桩件件都仿佛是前世的翻版。他们一定也曾经被皇帝这样逼迫过。还有，倘若自己咬定不选，那么剩下的部分谢玉渊不敢再想了。阿渊，至于我祖父70高龄被罚到河宫上，手段如出一辙，他用惯的。娘，曾外祖父为什么会被罚？当年黄河在铜山张家口决口，祖父是河督，属下李顿张兵务工，河工未成，被皇帝下令正法，祖父也被绑赴刑场。事先皇帝并不言明是陪斩，祖父只当自己也要死了，谁知皇帝斩了李张2人，偏偏留下了祖父。他老人家那会儿心里除了感恩图报，连第2个念头都没有了。谢玉渊心道，真是好手段啊。这时皇帝才提出死罪可免，活罪难逃，罚祖父在河宫上做苦力。祖父感恩圣意，在河宫上1天都没有偷过懒，最后活活累死在河沟上。3年后，在新任河道总督白中山奏请后，皇帝这才装模作样的给被他折磨死的祖父赐了谥号。谢玉渊第一次完整的听高氏说起高家的事，心中无比的震撼。我的父亲，也就是你的外公，原来管江南盐政，保前30年，调任内务府总管。这边一调任，那边皇帝就暗中命人查他，最后查明他在盐政任内贪污白银3万2千两。谢玉渊惊呆了，3万2千两，一个小小的谢府贪污的何止这个数？可外公不仅被判了死刑，死后还被抛尸荒野。阿渊，娘，这世上最寡情的人就是帝王。我父亲从前与我讲的最多的就是后悔把亲妹子送进宫里，那真是个吃人的地方。娘是不会把你送进火坑的。娘的意思是让我当场拒绝，只要你不点头，没有人敢胁迫你。真的是这样吗？谢玉渊默默地看了娘一眼，心里有些不敢相信。要知道他们现在面对的人是95至尊的皇帝啊。阿渊，走一步看一步，船到桥头自然会直的。
也只能这样了，了不得就是一个死字吗？别死啊死的，咱们俩得长长久久的活着呢。娘，当年贵妃娘娘是怎么进宫的？先皇后和贵妃娘娘都是从小陪在皇帝跟前的，不同的是，一个是青梅竹马，一个是低级婢女，但不知道为什么，先帝反而很看重娘娘。娘娘身为侧妃，也是先帝下的谕旨。2个女人，一个是儿子喜欢的，一个是老子喜欢的。老子在时做做样子无所谓，老子一走，儿子自然要拨乱反正，宠爱自己的青梅竹马。娘，就是在那个时候浇下的恶吗？唉，具体是什么我不知道内情，但皇帝不待见姑妈是真的。但奇怪的是，他虽然不待见，但登得大位后，姑妈在宫中的位分却仅次于皇后之下，吃穿用度半点不亏待。我还记得有一年，我和母亲进宫，刚坐定，皇帝就来了，说是要把北狄仆类的公主安顿在姑妈的宫中。当时我吓得跪倒在地，连抬头都不敢，却依稀听了一嘴的话。是什么？皇帝说，朕只有把她放在你这里，朕才安心。我回来还问母亲呢，什么时候姑妈竟得了皇帝的宠爱了？其实姑妈怀过皇子，家里因为这事儿还去延古寺上香求签。我记得很清楚，那天求了一支下下签。下下签，谢玉渊心里猛地一沉。那天祖母和娘的脸色都很不好看，回到府里连晚饭都没有用。唉，果不其然，没过多久，姑妈就小产了。小产的原因是什么？哪有什么原因？一句福薄就把所有的原因都掩盖了。不是贵妃娘娘福薄，而是有人容不下她产下皇子。娘娘定是碍了别人的眼，高氏发现这个女儿太聪明了。娘娘小产过后，身子就病殃殃的，一直不见好。祖母和娘怕她心里难过，又往宫里递了几次帖子。再后来，宫里就不让见人了。我便是那个时候远嫁到谢府的。后面的事情你也知道了。阿渊，过来，伸手。谢玉渊看着娘将那串佛珠扣在他的手上，心情有些复杂。这佛珠是娘娘赏我的，你收着吧，娘娘一直保佑着你呢。谢玉渊垂下眼睫，娘娘连自己都没有护住，又怎么能护住她？苏长山此刻正慵懒地窝在怡红院里。苏长山一个机灵，暗卫趁势进屋，把安王的叮嘱一字不落地说与他听，末了又从口袋里掏出一封密信。苏长山展信一看，谢玉渊那头的信送到了吗？还没有，还在小的身上。给我吧，一切按照安王说的做。是。谢玉渊，既然李景业要我护你周全，那我便护你周全吧。谢玉渊此刻听不到苏长山的咬牙切齿，他只听到了谢玉梅的哭哭啼啼。三姐，从前的事情都是姨娘和我做错了，你大人有大量，别和妹妹一般计较。你要打打，要骂骂，千万别冷着妹妹。我不是为姨娘和自己辩解，姨娘从前也是8抬大轿抬进谢府的，我在宗族的族谱上头白纸黑字写着嫡出2字，可后来统统变了。谢玉渊静静地看着谢玉梅唱念做打。谢玉梅豁地站起来，正式变姨娘，嫡出变庶出，换了谁心里服气？我听人说，外头人家庶出的女儿都是当丫鬟使的，随卖随打，也是气急了，这才被朱由蒙了心，做了许多错事。四小姐，咱们谢府可是倒了个个儿，庶出的踩在嫡出的头上，大家伙可没敢委屈你。正是因为没委屈，才让我越发的没了天高地厚，不知道尊卑贵贱。三姐姐，我以后真的不敢了，你相信我。你若不相信，我也只能一头碰死在你跟前了，也好过这样姐妹离心的活着。都是一家姐妹，何必动不动就死啊死的？我也不是那等小气的人，
这禁足令解了，你们的日子和从前一样。三姐姐原谅我，是三姐姐的大度，我却不能原谅我自己。这禁足令还是不解的好，让我时时刻刻谨记着，不要解禁足令。他又是唱的哪一出？我听说梁王府给三姐来提亲了，妹妹说句诛心的话，姐姐金玉一样的人，别说是王府的妾，就是宫里的妾也不该做。谢玉渊一听这话，用一种非常诡异的目光盯着谢玉梅。谢玉梅擦了擦眼泪的，三姐姐，我回房了，记着妹妹的话，不要做妾，嫁个平头百姓，日子苦些，至少还有个盼头。做妾的苦得苦一辈子。说完，他屈了下膝，头也不回地走了。谢玉渊觉得自己大概是昨天没有睡好，竟分不出这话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小姐，我怎么就看不明白了，这四小姐突然改姓了。就是奴婢觉得她和从前不是一个人。难道说她真的悔改了？瞧着不大像啊，狗能改得了吃屎？那你们说，她好好的说这通话做什么？正所谓反常即为妖，她绝对不会无缘无故的跑来说这一通话的，必然有后招。小姐，小姐，太太请你过去一趟。说是找小姐有要事。谢玉渊慢慢的从椅子上站起来。妈妈，谢玉梅的后招来了。福寿堂里，后天你往魏国公府去，一言一行定要注意分寸，别给咱们谢府丢脸。是，太太。这回魏国公府只给你一人下了帖子，身边连个长辈都没有，祖母心里实在放心不下。二丫头定了亲，不方便出去见人，就让四丫头陪着你吧。原来后招在这里。都是一家姐妹，抬头不见低头见的，将来出了门子还得互相帮衬着。做妹妹的既然认了错，你这个做姐姐的也要有容人之度。祖母说笑了，有容人之度的是正事，我这个马上要做妾的人学着争宠就行了。三丫头啊，你若心里有计，这两门亲事不要也罢，祖母就是拼着一条老命也会帮你寻门好亲的。那就让他跟着吧。前脚谢玉渊主仆二人刚走，后脚太太生病的冬梅抄近路去了新念堂。怎么样，成了吗？太太好不容易却三小姐答应了，我就知道太太能说动她。四小姐，说动归说动，你做事可不能像上回那样没了分寸。魏国公府可不比永安侯府，规矩大着呢。太太交代你，万事一定要小心，要做得不动声色，不着痕迹。让太太放心吧，我会手把手教她的。太太还说了，万一事情败露，一定不能把谢府拖下水，否则就是大祸临头。让太太放心好了，我绝对不会连累谢府的。冬梅走出新念堂，心道：这母女俩也不知道哪个想出这个点子，真都不是省油的灯。冬梅回到福寿堂，话都交代清楚了，回太太都交代清楚了。四丫头怎么说？和太太料的一样，四小姐说不会连累谢家的，她说不会连累就不会连累了。少姨娘应该也会叮嘱她吧？她那个娘啊，要真是聪明，也不会落到现在这步田地。谢太太指了指青草堂的方向，真正聪明的是那一个，让女儿在前头冲锋陷阵，自己缩在背后指挥，谁都比不得她聪明。冬梅不敢接这话，在她看来，厉害的可不是二奶奶，而是三小姐。太太当真要让四小姐这样做吗？不这样做，那母女俩这辈子就得被谢玉渊压一头。可是两王府看中的可不光光是三小姐这个人，还有她身后高价的东西啊。你懂什么？谢太太得意地冷笑道，当真四丫头要成了侧妃，她老子无论如何都要逼谢玉渊献出一部分家产来给四丫头添庄的。三小姐会肯吗？到时候肯不肯就由不得她了。王府的侧妃那可是有品阶的，
将来的富贵比天都大，他要想在这府里好好过日子，咬断了牙根也得拿出来。冬梅心里嘀咕开了，这事儿真能如太太所愿吗？还有二爷知道不知道？青草堂里，小姐，太太是做戏给你看的，你怎么就相信了呢？前头在蒋家，四小姐就把你推下水，这一回去了魏国公府，指不定又要出什么幺蛾子呢。妈妈，你还没看出来吗？看出来，一唱一和就是想让小姐带四小姐去赴宴。一唱一和就是想让小姐带四小姐去赴宴。哼，为什么非要巴巴地跟着去？有什么目的吗？他们想做的无非就是取代我做两王的侧妃。听他这个庶出的小蹄子也配？既然小姐都知道，为什么还答应？很简单，我不想嫁，他们非要取而代之。我若不把这个戏台搭起来，他们算计了这么久的一出戏要怎么唱下去？竟然打的是这样的主意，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能不能入了二王的眼？我倒巴不得谢玉梅能弄出些厉害的手段来，也省得我左右为难。就怕四小姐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后日去了魏国公府，咱们不必派人跟着他，他想如何做都随他去。至于成不成，那可真的看命了。罗妈妈心里那口恶气始终盘旋在胸口。我知砒霜，耳知蜜糖，妈妈别气，这是大好事。不是我说寒碜话，就怕四小姐没那个本事。不行，这事儿我得给二奶奶说道去。谢玉渊听到这话，脸顿时塌了下来。如果谢玉梅真的没那个本事，那她真的只有一头撞死这招了。入夜，一场大雨从天而降。谢玉渊刚刚沐浴出来，他心中一动，把房里的丫鬟都支了出去。你怎么来了？苏长山从怀里掏出一封信，谢玉渊接过来，是他。这信里会写什么？他是赞成还是反对？别愣着，快看呐！谢玉渊就像是盼到了糖果的孩子，将糖果在手里翻来覆去，却不舍得下嘴。姑奶奶，我屁股后头一堆的事，麻烦你能快点吗？李景业的信写得很简单。若不愿，远走高飞如何？苏世子，他怎么知道我不愿意？这得问他，问我怎么知道？那又如何远走高飞法？这才问到点子上了。哎，他已经统统帮你安排好了，天下大得很，藏个把人很容易的，只要你舍得京城的荣华富贵。娘也跟着一起走吗？除了高家的财产，再带走几个丫鬟都没问题。谢玉渊，你现在必须明明白白的给我句话，否则我这头就是白忙活。我走。好，我定让你分毫不损的离开京城。等一下，这中间可能还会有些变故。什么变数？谢家四小姐谢玉梅。她算什么变数？你是说她想？正是。先不管她，我得做好最坏的准备。到时候还请世子爷为她行个方便。那是一定。多谢。不必谢我，木之怎么说我怎么做。还有，为了保险起见，这事谁也不能说。谢玉渊，你可记住了？放心，我谁也不说。等着。谢玉渊看着那抹青山消失在视线里，我还没把他的毒解了呢。一夜疾风骤雨，天凉了许多。罗妈妈一早起来，轻手轻脚地推开谢玉渊的房门。谢玉渊被这一点动静惊动，见罗妈妈就站在床头，忙把信藏进了袖子里。可是王爷的信，妈妈如何知道？妈妈猜的。王爷怎么说？他没怎么说。娘呢？起身了吗？正要与小姐说这事儿呢。二奶奶马上要去岩谷寺。娘去岩谷寺做什么？说是要给小姐求个签。小姐快起来吧，二奶奶这就要出发了。谢玉渊手忙脚乱地爬起来，在院子门口拦下了高氏。高氏见女儿来，轻轻拉了她的手腕。谢玉渊忙撩起袖口，将那串佛珠露出来。娘，我带着呢。带着就好。
娘去岩谷寺上个香，顺便给你求个签，保佑我女儿一辈子平平安安的。你别送了，傍晚我就回来，让青儿去外头买些螃蟹来。秋风起，这会儿正是吃螃蟹的季节。我这就让青儿去买，娘早点回来。对了，谁跟着去？娥妈妈跟着娘去，放心吧。谢玉渊放心不下，便让青儿趁着出府买螃蟹的时候，到陈璧知会沈荣、沈毅一声，让他们派了妥帖的人在暗中跟着。傍晚时分，高氏一行顺顺利利地回了府。今日求了这上签，老和尚解签说一切逢凶化吉。谢玉渊心头一喜，心道：昨天刚得了李景业的消息，今日就求了上签，这真是个好兆头。娘，咱们喝一杯吧。自然是要喝一杯的。上好的桂花酿还是从扬州府带来的。谢玉渊抿了一口，微微摇了摇头，这酒与老爹做的桂花酿比差得远了。想起那个憨厚淳朴的男子，他怕娘也尝出区别，忙亲手拿了一只最大的螃蟹放在娘的碗里。今儿个的螃蟹分量挺足的，娘尝尝。高氏这会儿却已经连喝了好几杯酒。这酒后劲怎么这么大？桂花酿的后劲都大，娘要是喝不惯，咱们换了黄酒来，烫热了吃，身上暖暖的。醉了，不喝了。来人，扶我回去。娘，螃蟹还没吃呢，明儿再吃。此时月上中天，天地静谧，一盘螃蟹早已凉透。谢玉渊顿时觉得没了胃口，起身回到了房里。这是一个平常的夜晚，又是一个不平常的夜晚。躺在床间，谢玉渊罕见的失眠了。虽然有了李景业的一诺千金，他依旧是担忧了。这世间不是成便是败，那么明日谢玉梅入魏国公府，是成还是败？明日魏国公府的寿辰，于谢玉渊而言是人生大事，于这京城中的许多人来说也是大事。心念堂里，谢玉梅一遍又一遍地演练着每一个眼神，每一个动作。姨娘说了，男人都喜欢那柔柔弱弱、欲拒还迎的。怡红院里，苏长山和张须怀头挨头悄声商量，这出京的线路是直接往西，还是绕个圈子再说？从北城门出，还是从南城门出？而此刻的江南杭州府，李景业骨节分明的手放下一颗白子，对面的马文山皱了皱眉：王爷，这字落的很有几分凶险啊。富贵险中求。翌日，谢玉渊起了个大早。今日魏国公大寿，他无论如何都要盛装出席，以示尊重。一切妥当。佛要金装，人要衣装。小姐平日里就是太素净了，这个也不肯戴，那个也不肯戴。瞧瞧，打扮起来就是不一样了吧？就凭小姐这一身打扮，京中的那些贵女哪个能比得过？谢玉渊笑笑，转身走出房间，给高氏请安：早去早回。娘，进屋吧，天冷了。不急，送你走了再回屋。昨天还剩下几只螃蟹没有蒸，等我回来亲手剥给娘吃。高氏只笑不语。时候不早，出了小花园，他忍不住回头再看了一眼。高氏远远地看着他笑起来，眼睛里似有水光似的，然而仔细一看又不见了。谢玉渊心道：娘笑起来可真好看。到了角门，谢玉梅早早地等在一旁。出人意料的是，她今天打扮得格外素净，原来是想走小家碧玉的路线啊，倒是聪明。三姐，我这身打扮没抢你风头吧？她素净了，不像是去吃寿酒，倒像是去奔丧一样。谢玉梅如明月般皎洁的脸露出些羞愧之色。这话是从前她说给谢玉渊听的，如今她原封不动地还回来。还吧，等今天一过，我看你还能得意到什么时候。马车启动，车轱辘吱呀吱呀地响起来。很快，马车驶到了魏国公府门口。三小姐，请。谢玉渊走在前头。三小姐，世子爷都交代了，让你一切随意。他人呢？在前院迎南客，等钱都安定了，他会来找你的。替我传个讯给世子，让他别急。
1整天的时间呢，有的是机会。是，老奴一定把话带到。说话间，行到了内宅，在众丫鬟的簇拥下走进正厅。谢府三小姐到。此刻，杭州府，李景业看完最后一卷案卷，神机营主将程潜风尘仆仆地走进来。王爷，一个案犯都已经招供了，明日就可押返回京。这些案卷一并带回京，早饭之后出发。是。今天是国公爷的好日子。是啊，本来还想着去那府里讨杯喜酒喝，这一下喝不着了。听说2位王爷都要去贺寿，府里一定很热闹。往年国公爷的生日，了不得宫里有些个赏赐，今年这么大阵仗，国公爷的面子里子都有了。常将军，你按计划明日动身，本王先走一步。突然想去凑凑这个热闹。来人，备快马。是，王爷。程潜一脸懵地摸了摸脑袋。王爷，就算这个时候快马加鞭赶回去，最快也得5天之后到京城，到时候还有热闹可瞧吗？吃了午饭再走吧。不用，有些归心似箭。这是受了什么刺激啊？怎么来了这么多人？一个个都闲着没事儿干吗？受了什么刺激，非要跑到他们家来蹭吃蹭喝？苏长山陪笑陪的2个腮帮子都有些疼，忍不住在心里开骂。也不知道内宅那边怎么样了。想到这里，看了二青一眼。爷，后头刚刚挪步后花园看戏去了。派人跟着谢玉梅了吗？爷放心，咱们的人都跟着呢，保管他心想事成。木之啊木之，这场大戏就要开场了，你瞧好吧。话落，眼角的余光瞥见一张熟面孔。哟，陈少爷，怎么是你一个人呢？你父亲呢？家父跟在平王身旁。你怎么不跟着？我跟着不合适，过来和世子爷打声招呼，恭喜恭喜啊！苏长山静静地端详着他的侧脸，这家伙很有几分自知之明。若不是他和永安侯府沾亲带故，自己倒真有些想帮木之将他揽入队伍中。恭什么喜啊？又不是我过大寿。哎，走吧，谢玉渊这会儿在后花园听戏，2处观台离得很近，远远的还是能瞧上一眼的。世子爷，我与三小姐清清白白。你和三小姐本该天作之合，奈何造化弄人呢？哎呀，咱们都是男人，就别说这些虚头巴脑的话了。我和你说啊，燕青兄，见一面少一面，且见且珍惜吧。你陈青燕见他越扯越不像话，袖子一甩，扭头就走。苏长山见他怒气冲冲的背影，怎么着？本世子说的不对吗？本来就是见一面少一面嘛。这家伙呀，一点都不如易为兄好玩。哼，无趣无趣。小姐，咱们在这里乱窜，能碰到福王吗？谢玉梅心里一阵酸涩气苦。哎，老天爷呀，你可要保佑梅儿顺顺利利的遇到福王，这可是她改变命运的唯一机会了。这时，远远的走过来2个魏国公府的婢女，你看到了没有？平王和福王长得半点都不像。哎呀，小蹄子，王爷的事情可是我们这些做下人的能议论的，赶紧闭嘴吧。姐姐，这边又没有人，叔叔怎么了？你看谢府三小姐到底会选哪一个呀？依我看，10有8九是福王。你没看到吗？福王妃今天在花厅里坐了主位，她连长幼都不在意了，估摸着福王10拿9稳要坐那个位置了。不会吧？我瞧着平王的机会更大呀！你忘了他身后有个叶大将军，那有什么用？福王背后还有中宫皇后呢。唉，我真想到福王跟前做个打粗丫鬟，将来也好见识见识皇宫是什么样的。去啊去啊，福王就在水榭里喝茶呢，你凑过去，说不定可不止一个打粗丫鬟。哎呀，姐姐你怎么这样，竟会打趣人家，我可不依。2人打打闹闹的走远，谢玉梅从大树后面悄然现身。此刻她的心情正如阳光般明媚，老天爷果然听到了她的心声。走，咱们往水榭去。微风轻拂，竹叶飒飒作响。水榭里，福王负手而立，悠闲地与边上的几个官员说着话，实际上却有些心不在焉。
内宅传来消息，说那个谢玉渊嫩得能掐出水来，气度也不错。虽然他身边最不缺的便是女人，但江南水乡的姑娘他还没有睡过，有点新奇。这样一想，原本听着还算入耳的奉承话，也有点听不进去了。谁？我只是迷了路。女子婉转娇羞的声音传来。福王转身，这是哪府的小姐，一点规矩都不懂。水榭里有贵人，姑娘请避嫌。我原本是来替我姐姐瞧瞧未来姐夫的，我姐姐是谢玉渊。谢玉渊，那么这一位应该是谢府的四小姐吧？有意思。福王眯了眯眼睛，挥挥手，示意侍卫把人放进来。手下几个官员一看这个情况，纷纷借故离去。片刻后，水榭里就剩下2个人。不知贵人姓什么，叫什么？大胆！这是当今福王爷。民女不知道王爷在此，请恕罪。起来吧，你是谢府的四小姐吧？他知道我。谢玉梅压抑不住心底的惊喜。正是，梅儿，给王爷请安。水榭外的2个侍卫听罢，各自无声地翻了个白眼。免了。真没有想到姐姐的命这样的好，只可惜我。福王看着面前的女子，轻轻作态，没接话。只可惜我福薄命薄，连见王爷一面都还是阴差阳错，老天何其不公。福王依旧没有说话。这一下谢玉梅慌了，在姨娘和她设定的剧本里，男人不应该都用怜惜的目光看着她吗？怎么能无动于衷呢？我知道我和姐姐比，犹如云泥之别。父王心中放着她，自然不会留心别人。可是再卑微的人也有喜欢一个人的权利。我一见王爷便情难自禁，今日这番话王爷只当没听见，日后定要和姐姐相亲相爱，我远远瞧着你们幸福也心满意足了。说到最后，眼泪刷刷地落了下来，把一个满心爱慕求而不得的女子刻画得入木三分，端的是我见犹怜。换做别的男人都会叫一声我的心肝啊，偏偏他遇到的是福王。男人心里装着权势，再美的女人也不过是玩物而已，更何况这位连玩物都称不上。他不仅没有作用，反而有毒，有了些牵扯，把谢玉渊置于何地？那一位才是真真正正对他有好处的人。谢玉梅心想，我这一通表白下来，这男人总该有所表示吧。结果等了半天，只看到福王目光深邃地看着他，毫无一丝波动。他心里咯噔一下，到底是姨娘养出来的货色，见个男人就说喜欢，贵重的教养都教到狗肚子里去了吗？轰！谢玉梅燥得满脸通红，无地自容。如今就连怡红院的妓女见个男人也知道矜持一点，不吟上几句酸诗，喝几顿艳酒，也不会把身子给男人睡。谢四小姐，你就这么急不可耐吗？谢玉梅什么时候听过这样赤裸裸的淫话？又惊又怕，又羞又悔。单看这身段倒还凑合，在床上应该是个能够放得开的，只是这勾引男人的方式嘛，蠢了些，脱光了岂不是更好？一道天雷劈过来，谢玉梅身子一软，直挺挺地倒了下去。来人呐，去查一下这女子和平王府有没有接触。福王一行人很快便离去。片刻后，水榭里响起一阵惊呼：“小姐，小姐，你醒醒，你醒醒啊！”谢玉梅悠悠转醒，想着自己在福王面前失态出丑。谢玉渊，都是你，我才被人比作妓女，轻贱羞辱。终有一天，我会报复了过来，抢走属于你的一切。这时，远远的听到有脚步声过来：“小姐，有人来了，咱们往树后面躲躲吧。”这边谢玉梅主仆二人刚刚躲到大树后面，这边陈青燕沉着脸走进水榭。爷，三小姐说了，今日人多不方便见面，怕给爷惹了祸事。你们跟他说，我有重要的事情要说吗？
说了，可是三小姐说，再重要的事情也得等出了魏国公府再说。我还说，爷大好的前程，可不要因为他毁了。陈清燕有一刹那的恍惚，她很清楚谢玉渊这话里的意思。爷，三小姐请爷不要因为他毁了前程，小的也请爷不要因为私欲而毁了三小姐的名声。像是一盆冰水浇上了陈清燕的脑袋。是的，她这一路血雨腥风的从孙家庄走到现在，自己又要折腾的她不得安生嘛。阿九见自家爷脸上的颓色，哎呀妈呀，幸好这三小姐做人做事有分寸，万一两人真见面了，那后果……救命啊！救命啊！谢四小姐跌湖里去了，谁来救救我们家四小姐？阿九，哪家的小姐？谢家的。话刚开了个头，阿九就感觉面前人影一闪。少爷！而此刻的谢家，二奶奶，好好的，请二爷过来做什么？您最讨厌的人不是他吗？阿渊的婚事，怕今日就要定下来了。我是他娘，平日不管事也就罢了，婚姻大事，我定要为他做个主。你们没经过事，虽然这纳和娶差别很大，但王府的贵妾规矩也是多的，该赔多少东西，多少下人，彩礼收多少，什么时辰抬进府，样样有讲究。趁着他不在，我和二爷商量一下，一个妾已经委屈了他，这上头总不能再委屈。二奶奶等着，二爷今天正好休沐在家，我这就去请人。午饭了，让小厨房多添双筷子。我和二爷边吃边说。是。谢二爷这会儿正在福寿堂里，听太太说完谢玉梅的事情，心里扑通扑通跳得像打鼓。这一刻脸上的怒意收都收不住了。我看你们是一个个的都昏了头了，光天化日上杆子的去勾引当朝王爷，当王爷和你们一样蠢呐！你这是跟谁在说话呢？母亲，别说两位王爷身边都有侍卫暗卫，等闲人根本靠近不了，就算靠近了，一个闺中小姐死乞白赖的贴上去也是来礼数。再者说，他们这种人什么样的女人没见过，就算把心里那点算计藏进肚子里肠子里，也瞒不过人家的火眼金睛。你这人怎么灭自己的威风，长别人的志气呢？这世上哪个男人不偷心？你女儿花一样的年纪，男人爱都爱不过来，谁还会计较她的算计？万一事成了，你不又多了一个做侧妃的女儿？你！谢二爷气得眼冒金星，拂袖而去。真是跟这些内宅妇人说不清楚。谢玉渊得了高价累世的家产，才只能混个侧妃当当。谢玉梅这样的，连暖床的婢女人家都看不上，还侧妃？做梦去吧！二爷，二奶奶请你去一趟。什么事？二奶奶说商量一下三小姐的婚事。难为她这个娘还记着，我马上就来。入了青草堂，谢二爷意外地发现堂屋的桌上摆着2副碗筷，用一些吧，用完了再说事。谢二爷心道，太阳打西边出来了，这女人平常连个眼风都不会给他，今天竟然请他吃一桌饭，不会是在饭菜里下毒，想和他同归于尽吧？高氏也不理他，慢条斯理地用着他自己的饭。谢二爷到底心虚，饭菜半口都没敢动。菊生沏了2盏新茶过来，刚给二奶奶的时候，热茶竟然泼了出去。二奶奶，烫着没有？没烫着，衣服湿了。老二爷稍等片刻，我去换件衣服再来。初秋的阳光透过正门照进来，高氏的脸色也仿似凭空多了几分光影，一双眼睛点漆似的深深地望过来，竟是带了一层说不清道不明的深意。谢二爷看得心下忍不住一跳，一双眼睛点漆似的深深地望过来，竟是带了一层说不清道不明的深意。谢二爷看得心下忍不住一跳，感觉那眼神像是带了钩子似的，一下子勾住了他的心。人一旦有了念头，这念头就压不住了，小腹涌上一股热流，欲火升腾，燥热难耐，他也顾不得了，就往里屋冲。高氏惊叫一声，心肝从
从了我吧，只要你从了我，以后别的女人我一个都不放在眼里。还有，我不嫌弃你。谢二爷一边说着，一边猴急的上下其手。高氏惶悚不已，掏出把剪刀，对着身后的男人狠狠地扎了下去。橘生如蓉听到叫声，疯了似的冲进来，用身体护住二奶奶。来人呐，快来人呐！慌乱中，高氏看着被人抬出去的谢益达，露出一个讽刺的笑容。二奶奶，帮我备水，身子脏了，要洗一洗。就在这时，什么？谢府四小姐落水了，要紧不要紧？喂，听说被陈家少爷救起来了。哦呀，可真是福大命大。什么福大命大？听说是两人在水榭旁私会才掉下去的，救上来的时候人还抱在一起呢。别胡扯，陈家少爷前脚才向谢家三小姐求亲，后脚怎么可能和四小姐扯在一起？我打听到的消息是，那四小姐故意跳进河里的。到底是什么情况啊？赶紧再去打听。快去快去！谢玉渊顿时觉得毛骨悚然。陈清燕是绝对不会与谢玉梅私会的，那么只有一种可能，谢玉梅是故意跳进河里的。至于跳的原因，不会是因为没做成侧妃就退而求其次了吧？平王显然也听到了议论声。常山呐，吵吵闹闹的出了什么事啊？刚刚谢府四小姐不慎落水，好在被陈府的少爷救了上来。陈清燕？正是。一旁的福王眼睛一亮，这谢四小姐不就是刚刚勾引自己的下贱女子吗？英雄救美人，这两人倒是有缘分，说不定还能做桩好事呢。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咱们就不用插手了。嘿，大哥，话可不可以这么说？这四小姐水也落了，身子也叫男人抱了，搂了摸了，她将来还能嫁给谁呀？你莫非想帮她做主？大哥，我这是心软，万一那位小姐想不通，一头撞死，那可就作孽了。平白无故的摊上一个逼死人命的罪名，平王是万万不肯的。来人呐，把谢家四小姐和陈家少爷请过来。魏国公见两王之间暗流涌动，急出了一身冷汗，抬头与儿子对视一眼，见儿子微不可察的点点头。片刻后，谢玉梅被人搀扶着上前，扑通一声跪倒在地上，抽抽泣泣地低着头，半句话也说不出来。四小姐，本王在此，你有什么想说的，本王都可以为你做主。王爷，民女只想一死，别无所求。福王想着他刚才那副媚样，那你就去死吧，吊死、撞死、毒死，你选一个。民女倒是想死，可又舍不得家中长辈父母，只有冒死，求王爷做主，这就对了嘛。来，好好说说，本王如何为你做主。谢玉梅顿时脸红，目光幽幽怨怨地看了陈清燕一眼，这一眼再明显不过了。大哥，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咱们顺水推舟一把如何？本王说了，父母之命，媒妁之言，这事问他娘老子就行。哼，王爷，我不同意。四小姐，可是我儿子推你落水的，是我不小心失足落水的，和陈家少爷无关。王爷，是他自己失足落水，我儿子不过是见义勇为罢了。要是救个人都能做成好事，我这陈府啊，早就人满为患了。蒋氏一边说，一边走到儿子身边。榆木脑袋的东西，不过是个小妾生的女子，也值得你累死累活的救上来。那些下人都是死的呀，不会让他们去啊。万一那些个没脸没皮的人算计你，你这哑巴亏不就吃定了？母亲，到底是条人命，我没想那么多。你没想那么多，人家想的可不少。所有的宾客都在这里听戏，就他巴巴的往水榭里去往你这只呆头鹅，你傻不傻？小夫人，你别血口喷人，我没有，我不是那样的人。你没有？今日是魏国公大喜的日子，别人个个正装出席，就你穿了个奔丧的衣服，脸上粉也不擦，胭脂也不涂，干什么？还与众不同啊？还是生怕别人
不知道你心里那点想勾男人的心思。你，谢玉梅被人说破了心思，羞愤欲死，眼泪簌簌而下。你什么你？你好好的平路不走，专往湖边的犄角旮旯里钻，正经人家的小姐，哪个像你这样鬼鬼祟祟？王爷，这种下贱女子，要是进了我陈家门，我头一个撞死在这里。谢玉梅被骂傻了，只能哭得昏天黑地，哭得死去活来，这边哭这边骂，平王的脸色反而好看起来。皇帝，你看。福王万万没有料到陈海的老婆是这么一个厉害的角色。陈夫人，人心哪有你想的那么坏？万一人家姑娘是不小心跌足落水的，你岂不是冤枉人了吗？我冤枉她？臭小子，睁大你的眼睛瞧瞧清楚，母亲是不是冤枉了人？要是阿九救了她，你看看她还会不会上杆子粘上阿九？陈青燕还能不明白过来吗？只是现在明白已然迟了。母亲，儿子知错，求母亲帮儿子想个办法。还能有什么办法？这女人是一定要进了府的。哎，你这个傻小子，掏心掏肺对别人，别人可都在算计你啊！还能有什么办法？一顶小轿抬进门，也不算辱没了他。平王爷，您说句公道话。谢玉梅猛地抬起泪眼，她在说什么？一顶小轿抬进门，那不就是做妾？谢府的庶女做了陈家的妾，倒也不算辱没了她，此事就这么定下。何止是辱没，要老身说呀，都算高攀了。这女子心术不正，活该也是个做妾的命。这些宾客的话说得又急又毒，如同一把钢刀，把谢玉梅一身的算计给剥落了下来，一口气没上来，直挺挺地晕了过去。小姐，四小姐这叫聪明反被聪明误。谢玉渊却像是没听到似的，目光悠悠地落在陈青燕身上。上一世他和谢玉梅是夫妻，这一世谢玉梅仍是做了他的妾，过程不同，但命运依旧是那样的命运，好像每个人都朝着既定的归宿前进，不偏不倚。讲到这里，谢玉渊的心狠狠地跳了一下。再回神的时候，谢玉梅和陈家母子都已不见了踪影。这时他就听平王高贵冷艳地开口道：来人呐，把这串珠子给三小姐送去。福王见状，忙把手上的纸扇也放在托盘里。世子爷，劳你亲手给三小姐送去。是。谢玉渊眼睁睁地看着苏长山走到他面前。三小姐，这串珠是平王赏下的，纸扇呢是福王赏下的，你看着喜欢，挑一个吧。谢玉渊举身扶了扶，都是贵人的东西，民女福薄，受不起。这话犹如一道响雷，在所有人的耳边骤然炸响。什么意思？莫非这个谢玉渊哪个王爷都不选，想抗旨不成？姑娘性子耿直没错，但事情可要万万想好了。我已经想好了，三小姐，这珠子是我们家王爷的贴身之物，一年四季就连睡觉都戴着。东西是贵重没错，不也是我们家王爷的一片心吗？三小姐，扇子不值钱，可扇面上的字是我们家王爷亲笔手书的。你也知道王爷的字千金难求，可别辜负了。谢玉渊淡淡笑了笑，扑通跪下。两位王爷都是位高权重之人，一举一动都牵着万千人的心，庶民女不能做出选择。倘若我选择了串珠，便是折了折扇的面子；倘若我选了折扇，便是折了串珠的面子。都说人要脸，树要皮，玉渊万不敢做这打脸的事。众人一静，所有的目光都聚集在他的身上。这三小姐好生聪明，话说得漂亮不说，做人也圆融，哪个都不得罪。不妨事，我和皇帝都是大度之人，三小姐无论选了谁，另一个绝无二话。皇兄的话就是我的话。两位王爷兄友弟恭，情同手足，我就更不能选了。我只是普普通通的女子，不想落个红颜祸水的称号。这话一出，连平王妃
都变了变脸色。谢玉渊，要当祸水可不容易，长得绝美都不够，须得颠倒众生才叫祸水。这祸水也是100年才出那么一个，凭你也配？红颜无罪，祸水自取。若因为我惹得两王相斗，兄弟相残，我就算没有红颜的命，也成了祸水的根。苏长山心里哎呦一声，这丫头平常看着就聪明，却没想到竟聪明到了这般地步。这么几句话一说，谁还敢逼迫她做选择？放肆！这话说的死100次都足矣。谢玉渊跪倒在地，深深扶了下去。民女死罪，你，哼，死罪可免，活罪难逃。你就不怕这辈子都没人敢娶？苏长山惊得倒吸一口凉气，这福王妃是疯了不成？咄咄逼人不说，还以势压人，太嚣张了吧？他也不怕这话传到皇帝耳中，吃不了兜着走。哎呀，不知道谢玉渊这一回要如何还回去。就在苏长山惶惶不安时，若真是这样，青灯古佛倒也是个好去处，至少干净，求王妃成全。谢玉渊，你胆子太大了！来人，把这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坐在井里的人，不知道天空的广阔，刻薄人眼里容不下一句真话。民女只是说出了心中所想，犯了什么罪？一句福薄你们不满意，真话说出来你们又不满意，如此是不是只有我死了你们都满意了？谢玉渊说完，眼前一片模糊，即便自己是如来佛手掌心的那只猴子，最后的结果是被压在五指山下500年，退无可退时也要拼尽全力甩出那惊天一棒。不为别的，就为告诉那高高在上的那一位，他的命运不容别人搓扁捏圆。我谢玉渊就算是死，也不会如你们的愿的。父亲，儿子不孝，你的大好日子弄出个打打杀杀、生生死死的，儿子大不孝啊！魏国公人精一个，立刻撩起衣袍，老骨头跪了下去。我这老命哟，怎么就这么苦啊？是不是平日里我作孽太多？皇上，我就说这寿辰不要办，宁非不可。您瞅瞅，都办出人命来喽！平王、福王各自和自己的王妃对视一眼，再逼下去就得逼出人命来。平王清了清嗓子，正要说几句冠冕堂皇的话，突然一个尖利的声音由远及近：韩渊！谢玉渊同人一缩，猛地站起来，目光死死地盯着面前的人。三叔，你怎么来了？韩渊，快回去，你娘！我娘怎么了？你娘上吊了！谢玉渊的耳朵里轰鸣一片，听不见看不清。小姐！谢玉渊面无表情地看着谢玉维，嘴一张，呕出一口血来，身子软了下去。小姐！韩渊！谢渊！高氏死了，谢玉渊不知道是怎么回的谢府。等到了青草堂的时候，他看着满院子抽泣不止的丫鬟，心仿佛被烫了一下，一步一踉跄迈过了那道门槛。娘躺在床上，身体平躺着，谢玉渊的身体剧烈地抽搐了一下，茫然地站在那里，一步不敢往前。心里突然冒出了一个强烈的念头，这不是他娘，他一定是冒充的。他猛地扭过头，想要夺路而逃。对了，那只簪子是娘的，她一直视若珍宝，连睡觉都会藏在枕头下面。谢玉渊的嘴唇微微掀动，喉咙里呵呵作响，一时说不出话来。韩渊，人死不能复生，你冷静。话一出口，他都想抽死自己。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死了，任凭是谁，谁能冷静？谢玉渊剧烈地咳嗽起来。韩渊，你……谢玉渊缓步走上前，他走得很慢很慢，每一步都像是走在尖刀上，好像走着一条穷极一生都走不到尽头的路。可路
总是有尽头的。在床前，谢玉渊顿住了脚步。明明早上自己离开的时候，他还远远地看着他笑呢。是真死了吗？娘，你怎么可以自说自话就死了呢？咱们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做呢，那几只螃蟹还活蹦乱跳呢。说好今天回来就煮了吃。我知道爹走了，你不吃螃蟹了，可女儿亲手剥的蟹肉，你总该尝一尝吧。还有，这只金簪有什么好？高家的那些旧物里，哪一只不比它好上1000倍、100倍？你何苦总戴在头上？娘，是不是在你的心里，女儿连那个人都比不过，所以你才急哄哄的扔下我去找他？谢玉渊一个踉跄，跪倒在床前。等看清楚娘身上穿的旧衣裳时，这衣服是重阳那天爹死时娘穿着的衣服，像是有无数的血渍从眼睛里涌出来，一波又一波，一浪又一浪。从来没有哪一刻他深深痛恨着那个老实巴交的男人。他摇摇头，你们是团圆了，我呢？往后余生再没有人爱他，没有人再真心待他，穷极一生他都要活在悔恨中，无穷无尽。一刹那900生灭，一瞬间万千往生，生生灭灭，他再听不到娘唤他阿渊了。秋天的第一场雨在入夜时分淅淅沥沥地落下来，夏天的最后一点闹腾也沉寂了下来。江府内宅，一袭青色衣裳的男子疾步而来。张旭怀见他来，你怎么回来了？他怎么样了？还活着，只是……不等说完，李景业撩起衣角，绕过他的身侧，正要走进屋，脚步突然顿住了。廊下，扁毛小畜生睁着2只无辜的大眼睛看着他。谢玉为悄无声息地走过来，王爷，西三爷，府上怎么样了？二嫂留下的，您看看。李景业接过纸，目光沉了沉。这事等他醒了，由他做决定。是，高氏什么时候出兵？丧是发出去了，但阿元不行，这兵没发出。现在谢家那头乱糟糟的，就几个中仆守着灵堂。我劝也劝了，骂也骂了，张太医连针都扎过了，他死活不肯醒来。我真怕他活活把自己睡死过去，也不能怪他。好好的怎么就……别说是他，别说是他经不住，就是我，这孩子从小和他娘是一条身上的蚂蚱。一个走了，另一个还能活吗？李景业的表情有些复杂。别急，我进去看看。木之，听说你回来了，会立即赶过来了。宫里有什么动静？还能有什么动静啊？那位发了一通通天大火，就连那最宝贝的白玉笔筒都给摔碎了。平王福王在御书房外跪了一整夜，天亮了才把人放回去。李景业冷笑，明明始作俑者就是他，倒还有脸发火。这么说来，他们不会再逼阿云做妾了？还逼啊？这不是自己挖了坑，把自己给埋了吗？平王福王又不是傻子，他们恨不得撇得干干净净才好呢。为国公府寿宴的事是谁的主意？倒没听说是谁的主意，把魏国公叫到宫里的前一夜，皇帝歇在了令妃娘娘宫里。一个个的心思都很毒啊。苏长山和谢玉为都不敢吭声，后宫连着前朝，心思不多，又怎么能活得下去？我去看看他。谢玉渊平躺在床上，3天了，他不吃不喝，躺在这张床上，活不活，死不死。李景业神色复杂地看着他，觉得自己从头到尾做了一件很错的事情，他就不应该把他们母女留在孙家庄，任凭谢家找到。如果谢家找不到，这会儿他们一家3口应该幸福地过着普通人的生活。高氏原本是个疯子，他的世界只有男人和女儿这2样东西。男人一死，他的疯病硬生生被吓好了，
而面对高位者对女儿的压迫，她一个母亲只有用死来对这个黑黄的世界做出反抗。母死，女守孝，要3年呢。谢玉渊，我不劝你醒来，我只是想和你说，你娘现在一个人孤零零地躺在那里，灵堂连个守孝的人都没有。到点了，几个下人哭2声，烧点纸钱。那哭的人当中，有几个人是真心的，有几个人是假意的？你舍得他哭了一辈子，到头来连走都走得那么凄凉吗？你若真的想跟他去，我不拦着，死多好啊，一了百了。看过彼岸花，踏过黄泉路，奈何桥上走一遭，灌一碗黄汤下肚，往忘川河里一跳，前世的种种便也过去了。一睁眼又是一世，多轻松啊！我曾经比你还想死呢。你第一次见我的时候，我天天想着去死，刀痕在脖子上不知多少回，心里想着划下去吧，划下去就解脱了。可是我不敢。知道我为什么不敢吗，谢玉渊？谢玉渊此刻的魂魄荡悠悠地飘在半空里，李景业说的每个字他都听得清清楚楚，可他就是不想听。李景业，你说的那些和我有半个铜钱的关系吗？因为这条命不是我的，我这条命是我外公，是我2个舅舅，还有整个北地堡垒整族的人换来的。他们为我战斗，为我浴血，为我牺牲。他们中有刚刚会走路的孩子，有怀孕7个月的女人，还有垂垂老矣的老人。你倒说说，我有选择吗？谢玉渊垂在身侧的手指轻轻动了一下。我没有选择，就算这人间是修罗地狱，我也得苟延残喘地活下去。他们都在天上看着我呢。你知不知道我大舅舅是怎么死的？他身上861斗，血尽而死，死透了，手里的刀还握着，无人能从他手里把刀拿走。于是他被割下头颅，断下右掌。那是我们堡垒的王刀，刀在人在，刀亡人亡。他为他的族人流光最后一滴血，他是大英雄。而你娘呢？你娘用一根绳子吊死自己，给你留下3年的自由。他为你做了他能做的一切，他也是英雄。所以谢玉渊，你这条命也不是你的。你娘，你爹，你外公，你2个舅舅也在天上看着你呢。你有什么资格去死？谢玉渊的眼角涌落2行泪水。谢玉渊，有样东西我放在你枕边，你有空看看。你连死都不怕，还怕活下去吗？我是不怕的。说罢，他起身大笑着走出去，整个江府都仿似回荡着他不羁的笑声。然而修长的背影却有种说不出的孤寂悲伤。怎么样，活了没有？放心，他会挺过来的。我们先回去。你先回去，你想留下来，就许我厚着脸皮求他做事，就不许我为他做回靠山呐！天底下没这样的道理。长山，你不便在这里，跟我走。苏长山甩了甩袖子，二话不说，径直走出去。一个太医院院守足够，自己再留，那就是给木之添乱了。李景业看着他的背影，谢一为，王爷，下官在。3小姐醒后，若有什么要求，找徐怀。他是他的师傅，由他坐镇，谢家不敢生事。谢一为想着二嫂吊死前的遭遇，重重地点了几下头。料理完，李景业回首，若有所思地站了一会儿后，大步离去。这时，谢玉渊哑透了的声音从房里传出来：“来人，我要沐浴、更衣、备饭。”半个时辰后，谢玉渊披麻戴孝地从屋里走出来。阿渊，你没事吧？谢玉渊咬着牙，半晌没吱声，等匀平了气息：“三叔，我没事。”有什么事需要三叔帮忙，只管开口。那就劳烦三叔帮娘寻一副最好的棺材。谢以为惊了一大跳，这棺材的事情
谢家人自会操持，阿渊让他在外头寻，难道说京城握手，这事交给我吧。如此，就多劳张太医了。谢玉渊侧手，如容菊生在哪里？小姐，把娘自尽那天的事情一五一十地说与我听，一个细节都不要漏。如容菊生对视一眼，异口同声的道：是。重新讲述就相当于还原了高氏从生到死的过往。听完，谢玉渊没有落一滴泪，他恍惚想起娘那日看着他离开时的笑，阴阳即将相隔，他怎么能笑得出来？谢二爷是生是死？那畜生没事，你娘力气小，尖刀没了一个头，根本不伤筋动骨，上头破了一个洞也死不了，过几天又能蹦跶了。没死啊，太好了。这话让张旭怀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正要多问一句，他已经走了出去，少女的脊背笔直。张旭怀突然想起李景业那个一身落魄的男人从漆黑小屋里走出来的时候，也是这般的挺拔。这时少女突然转身：师父，阿渊能求你一件事吗？臭丫头，有事就说，求什么求啊？谢玉渊走出江府，走进谢宅。灵堂前，一人宽的棺木横列在中间，高氏在罗妈妈等人的操持下已经小碾。棺材边上，谢二爷身上披麻戴孝，谢玉渊的眼风连扫都没有向谢二爷扫过去，他跪在棺木前，砰砰砰磕了3个头后，起身点了3炷香。做完这一切，他才悠悠地看了谢二爷一眼，这一眼不悲不伤，不怨不恨，只是很平常的一眼，却莫名的让谢二爷吓出一身冷汗。谢玉渊什么也没说，露出一个有些古怪的笑容后，跪在蒲团上低头不语。敏姨娘却把这个笑清清楚楚地看在眼里。亲娘都死了，旁人哭还来不及，这3小姐怎么还能笑得出来？她不会是急疯了吧？谢玉渊没疯，却是有些痴呆了。整整1个晚上，唱礼官让他哭他就哭，让他磕头他就磕头，像一个提线木偶似的。天一亮，整个灵堂前来吊唁的人寥寥可数。福寿堂里，谢老爷谢太太你一声叹我一声叹，这他娘的都叫什么事儿啊？眼看着谢府祖坟冒烟，2个孙女儿当中怎么着也要出一个侧妃娘娘了，结果倒好，一个做了妾，一个死了娘，竹篮打水一场空。他们谢家是造了什么孽呀？按规矩，人去世后停灵3天就可下葬，若真是至亲之人，停灵7天。高氏吊死，放在家里是大凶，还是早点抬出去埋了的好。下手处的故事一听这话，心里明劲儿似的，太太的如意算盘都落空了，一腔恨意没地儿出，尽数出到了高氏身上。这高氏也真是狠，他这一死，3丫头守孝3年，这3年老爷太太和他那个亲老子想要算计他的婚事，2个字，做梦。真看不出来，平日里瞧着再温柔不过的人，对自己也能下此狠手。谢老爷摸了把胡子，这几日他作为家主迎来送往，受尽了别人嘲讽的眼神，偏偏还要顶着一脸的伤心装悲痛，再装下去他自己都想吐出来。一个高氏而已，死就死吧，还来恶心人，毒妇啊！这话说得很是，如今天气热了，早点发出去，也好早点动身运到南边，别等烂了臭了再运。老大媳妇儿，你去灵堂和3丫头说一声，就说是我说的，主意你们出，坏人他来做，缺德不缺德呀？心里再恨再骂，故事也只能硬着头皮套上丧服去了灵堂。先上了3炷香，再磕3个头，他咬咬牙，把二老的意思说与谢玉渊听。谁要是敢早1个时辰把我娘抬出去，先从我的尸体上过。大伯母别欺人太甚，到时候收不了场，
现在满京城的人都知道我娘死了，有眼睛的都盯着呢。顾氏一听头皮发麻，半句话也说不出来。大嫂，高氏跟着我没享过几年福，就让我多陪他几日吧，别再逼了。再逼我就跟他一道去，我苦命的气呀！顾氏还能说什么呢？索性咬咬牙，替老爷太太拿了主意。7日就7日，我这就着人准备去。慢着，阿元，你还有什么要求？劳大伯母把府里所有人都叫来，阿元有话要说。记着，是所有人，包括进了族的少姨娘。顾氏吓得忙拿眼睛去看谢二爷，两人心里同时咯噔一下，连邵氏都请出来，这丫头不会又要出什么幺蛾子吧？罗妈妈，小姐，去把隔壁的三叔叫来，顺便再请一下我的师傅。是，奴婢这就去请。大奶奶，别弄着了，赶紧去叫吧。顾氏气得一口气差点没上来，自己受老爷太太威胁也就算了，一个下人都能赫赫然地威胁他。一盏茶的功夫，谢家的人已经聚齐，把灵堂围了个水泄不通。少姨娘看着谢玉渊惨白的脸，心里说不出的痛快。高氏死了，她有出头之日了。谢三爷一身丧服走进来，身后还跟了个张太医。众人一看张须怀来，心里有股不太好的预感。谢玉渊见人都到齐了，我娘死了，停灵7日，7日后葬入高家坟茔。一句话把谢家人炸得灵魂出窍。高氏是谢二爷八抬大轿抬进门的发妻，生是谢家的人，死是谢家的鬼，按规矩死后葬入谢家坟茔。7日期满，谢玉渊应当扶灵归南边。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哪里有说还葬回高家的道理？这不是活生生的在打谢家的脸吗？我说三丫头，你懂不懂规矩啊？你娘是我们谢家，不懂规矩的人是你吧？谢太太，16年前我娘就已经是被谢家休了的，族谱上已经除了名，您忘了？放肆！后来不是请回来了吗？这族谱上再添上去，你胡说什么呀？泼出去的水还有再收回来的道理吗？我和我娘怎么回的谢家？谢老爷想再听一遍吗？谢老爷想来是不想听的，可顺天府的大官说不定很感兴趣，毕竟当朝官员杀人那可是天大的丑闻。你八面玲珑的谢老爷有那么一瞬间竟然不知道说什么好，脸色比鬼还难看。阿言呐，父亲那时候动手还不是为了你们娘俩吗？你们被歹人掳去，日子过得水深火热，父亲苦找了多少年才找到你们，父亲也是迫不得已呀。师傅，那就劳你说一说，当年我和娘真的水深火热，被人欺负的不行吗？丫头，跟个伪君子你废什么话？顺天府尹要是不行，师傅明儿进宫亲自向皇上说，老子不行了，这世上还没个说理的地方去。这话一落，谢二爷膝盖一软，要不是一旁的少姨娘扶得快，直接就下瘫在地上了。谢老爷谢太太也成哑巴了，和老二的性命前程比起来，高氏葬在哪里都不算事儿啊。谢二爷自然也明白这个道理。阿元呐，你可是怕日后清明冬至祭拜起来不方便吧？也罢，就依你葬京城吧，日后我想他了，也好随时去看看。不是，是为了娘不在阴曹地府咒骂我。谢二爷气得差点两眼一翻，昏厥过去。7日后，停灵的最后一夜，孝女谢玉渊独自守在灵堂。谢二爷自那日昏死过去后，就再没在灵堂里出现，连带着大房众人也不见踪影，更别说老爷太太了。夜色里，有人风尘仆仆地走过来，走在前面的竟然是江婷、江峰2人。江婷老泪纵横，高家最后一个人
没了。江叔，现在还不是哭的时候，你磕过头，上过香就回去，我还有很多的事情要你去做。小姐，您吩咐。是这样，谢玉渊把心里的计划托盘而出。小姐，这事情交给老奴去办。江叔，你也得好生保养自己，我身边就你们几个老人了。江婷听了，着泪又落了下来。小姐，我和义父先去。辛苦了，去吧。小姐，也得好好保重自己，清爽多了。按盏茶的时间，灵堂里又空了下来。谢玉渊刚弯腰往火盆里添纸，极淡的龙涎香浮于鼻尖。李景业添了3支新香，挥了挥手。罗妈妈二话没说，躬身退下。青山乱山一左一右立于堂外，灵堂里只剩下火盆和2个人。李景业静静地看了他一眼。你比我想象的要坚强。不坚强，让肉给谁看？能看的人都不在了。这话仿佛在李景业的胸口豁开了一个洞。想做什么，放心去做。我和长山他们总还能护住你的。王爷是可怜我没爹没娘吗？你有想过说这话的后果？自然是想过的，可是连张虚怀都一副天塌下来老子不怕的态度，他还能顾及这么多吗？谢玉渊看了眼身旁的棺木，曾经我做过一个梦，梦见自己吊死在槐树上。你知道吗？在槐树上吊死的人是不能去地府投胎的，必要等到下一个吊死鬼的出现才行。李景业静静地听着他说的话。我被困在槐树上整整6年，结果竟然真的等来了一个吊死鬼。你猜那人是谁？是谁？我娘。结果我娘真的吊死在了槐树上。我记得很清楚，在我做鬼的时候，外头有一喜一悲2件事传来。喜事是谢玉梅嫁给了陈清燕，悲事你可知道是什么吗？是什么？你和你的人通通都死了，罪名是谋逆。灵堂里的白烛随着微风闪烁，李景业目光极深地打量着谢玉渊，好像从来未曾认识过这个人似的。李景业，我不怕活着，可我怕孤独的活着。他说他护得住他，可他真正希望的却是他能护住自己，护住师父，护住苏长山，还有无数追随他的人。那只小混蛋养久了，他都舍不得，更何况是他们。李景业什么话也没有说，匆匆地走了。入了王府，幕僚们早早等在书房。李景业瞅了他们一眼，挥挥手：本王发了，有事明日再说。李景业一掀衣衫，往床上合衣而躺，才想到了谢玉渊说的那个梦。恍惚间梦就来了。内梦自己长发未束，散在肩上，身上被一根麻绳捆绑着。宝前帝在不远不近的地方对着他冷笑，而一旁内侍官嘴一张一嗡的，像是在数落他这辈子的滔天罪名。最后一句话是午门斩首。父皇！随即脚下一空，如坠空渊。爷，做噩梦了。从床上下来，